王爷，你不能啊！王爷，你不能啊！滚！谁敢进来，本王先砍了他！你去把厨房那个食盒给郡主送去，就说是王爷吩咐的。是。郡主，这是王爷吩咐小的给你送的吃食。老登，我不吃折耳根。这个老登脸皮真是比城墙还厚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不好了，管家，郡主来了！真的来了？那快撤！真的是气死我了！一天不问候你，你就皮痒痒了。老登，本郡主来收你来了。哟，老登，你这是又忙着想要去嗝屁呢？大人的事，小孩少管，出去。这料子不行，太粗了，磨脖子，而且这房梁都快朽了。您这块200斤的身板，万一给它拽塌了，腿没好，腰又摔断了，那不是还得花钱治？你个逆女，就这么盼着老子嗝屁吗？爷，您怎么能这么想女儿呢？娘亲说了，您要是想不开，那就是命。女儿是怕您走得不体面。唉，家产还算不明白。您看啊，您要是嗝屁了，这王府偌大的家业，库房里有黄金50万两，古董字画30箱，京郊地契1800亩。按照大田律例，我是独女，这些可就都是我的啦。丧葬费嘛，必须风光。女儿打算给您订一口顶配的金丝楠木棺材，再请全城的戏班子连唱7天大戏，循环播放那首《好日子》，预算3万两，不多吧？剩下的47万两。我听说江南的小郎君个个生得俊俏，说话还好听，女儿以后长大没人疼了，总得拿着您的遗产去江南买个大宅子，再养17、18个小白脸，让他们替您好好照顾我呀。不行！老子还没嗝屁呢，谁敢动老子的钱？可是爹，您不是正要嗝屁吗？你放心，为了表达我的孝心，我特意让他们去库房取了宝贝来。爹，用这个结实，纯金的，彰显您尊贵的身份。您挂上去之后，这金子回头我还能熔了接着花，一点都不浪费。滚！都给老子滚！老子不嗝屁了，想分家产，下辈子吧。真的不嗝屁啦，真可惜，我都跟江南的人约好下个月看宅子了。王爷不好了，刚才小的想去库房取那只千年老参给您熬汤吊命，结果怎么了？结果郡主说，反正王爷您都要嗝屁了，用了也是浪费，就把它拿去喂后院的大黄狗了，说是给狗补身子，以后还能帮他看家护院，守着您的遗产。钱到！把人参给老子抢回来！那是老子的命根子，那是老子的命根子！爹，您省点力气骂我，多活2年，记得把钱攒多点啊！这个老登还真是越积越勇了，不行，看来还得下猛药才行。
王爷，您多少吃点吧。这燕窝粥熬了2个时辰，最是养胃。您再不吃，身子该扛不住了。不吃，那逆女不来磕头认错，承认她的错，本王就是饿死从这床上跳下去，也绝不会吃一口东西，喝一口水。什么味道？轻点抬，别把汤洒了，烫到手就不好了。再去厨房拿2盘鲜切的羊肉，要后腿肉，最嫩的那种，多切点。1、2、3，7上8下，好啦。这毛肚脆的像在舌尖上跳舞，又麻又辣，太好吃了。管家伯伯，你也来一口，可香了。小的不饿，郡主您吃就好。钱兜兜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本王在这里绝食，你却在本王床头吃火锅，你故意气本王是不是？吃饭呀，爹，您不是要绝食吗？女儿寻思着，您饿着也是饿着，不如闻闻味儿，就当吃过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画饼充饥，进阶版闻香续命，是不是很聪明？滚出去吃！你给老子滚出去吃！滚到院子里去，别在本王眼前晃悠！气杀本王了！外面冷吗，爹？而且这炭火盆放在这里，还能给您暖暖身子，一举两得多好。爹，您看这羊肉纹理多好看，煮在红油里肯定香极了。可惜您不吃，哎，您不吃也好，饿瘦了能省布料，以后您的棺材也能打窄一点，还能省钱呢。省钱，你就知道省钱！你眼里除了钱，还有没有本王这个爹？抓住这个小贼了！敢来镇北王府偷东西，活腻歪了是不是？打死他！哪来的小兔崽子，胆子不小，竟敢偷到本王的镇北王府头上，拖出去，乱棍打死！这张脸虽然脏，但眉骨挺拔，眼神这么坚毅，这不就是书里写的那个未来杀人如麻，一箭双寒14周的天下第一剑客吗？怎么现在是个还没长开的小乞丐？这不就是送上门的免费保镖吗？太好了，以后再也不怕有人欺负我了。爹，不能杀他。怎么，又要替你那些未来的小白脸求情？这小兔崽子就是个小偷，有什么值得你求情的？不是的，爹，我没有替他求情。爹，您看他这眼神多凶啊，一看就很能打。这要是把他养大了，放在您的坟头守灵，绝对没人敢来偷您的陪葬品，多安全啊！守坟？守我的坟？这逆女到底在想什么？吃吧吃吧，吃了这2个包子，你就是我的人了。以后我爹的坟头草就交给你打理了，可得打理得干干净净的。我不守坟，我守你。以后我只保护你一个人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反正以后我爹的遗产也是我的，你守着我，跟守着他的坟也差不多。爹，您看这孩子多能吃，咱们家以后又要多一张嘴吃饭了。您那份要是再不吃，就要被这新来的哥哥抢光了哦。到时候您可别后悔。管家，给本王添一副碗筷，快点儿！哎，小的这就去。抢，在这个家里，还没人能抢得过本王。把那盘羊肉给我端过来，全倒进去，一点都不许剩。王爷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慌慌张张的，什么事？天塌下来了不成？是宫里的监军到府门口了，说是奉了皇上的旨意，说咱们王府开销过大，要削减咱们70%的用度，就连过冬的银炭也要全部扣下。皇帝小子欺人太甚，
本王为他镇守北疆，出生入死，他竟然敢削减本王府的用度，他这是想逼死本王吗？爹，大哥，别吃了，敢动我的钱！走，去会会这个监军，今天不把他裤衩子骗出来，我就不姓钱。咱家都等了半个时辰了，这镇北王还没来，看来腿断了，架子倒是没断。刘公公这般排场，做了本王的主位，也不怕折寿。王爷见谅，皇命在身，咱家腰杆子硬，坐哪儿都行。倒是王爷，听说您这腿彻底废了，皇上体恤，特意让咱家来接管王府的账目，帮您省省心。以后王府的用度都得先经过咱家的手，您就安心养病吧。你敢？咱家有什么不敢？王爷，时代变了，您现在就是只没牙的老虎，还想咬人不成？公公，这银炭要是没了，我爹腿疼受不住的。这就是那个只知道吃喝玩乐的小郡主，哼，受不住也得受。这是皇。公公，你好狠的心！我不就是求你给点炭吗？你竟然用内力震伤我的心脉！我碰他了？我没碰啊，我也不会武功啊！豆豆，你竟敢伤我女儿！爹，别动手，杀了就不值钱了。公公，您把本郡主打伤了，这医药费、精神损失费是不是得算算？咱家没打。赔，咱家赔。看在大家都是熟人的份上，给您打个8折。您这一掌震碎了我幼小的心灵，医药费5000两。您吓到了我爹，导致他病情加重，误工费1万两。您弄脏了我这身刚做的锦裙，3000两，总共38000两。现银还是银票？咱家没带这么多钱。没钱？那就拿东西抵。这个成色不错，算500两。腰带上的玉扣抠下来算200两。这身蟒袍料子还行，扒了能改2床被子。拔下来。收工！有了这笔钱，咱们不仅不用削减用度，还能给咱们府上的发财树换个金盆，再给您买最好的药材治腿。爽，太他妈爽了！这丫头倒是比本王会办事。我要告诉皇上，我要杀了你们！王爷，咱们把监军扒光了，还抢了他的东西，皇上那边要是追究起来，可就麻烦了。哼，怕什么？是他先对郡主无礼动手，本王只是替女儿讨回公道。就算闹到御前，本王也有理。这丫头看似胡闹，实则每步都算计好了。刚才那一摔，不仅解了围，还让本王有了动手的理由。更重要的是，这步确实赚了不少。难道这才是持家之道？爹，我刚才搜那太监参的时候，听他说皇宫里的地砖都是金子铺的，是不是真的？那得值多少钱啊？胡说，那是金砖，不是真金，但造价确实昂贵，1块就值几百两银子。爹，既然皇帝不想让咱们好过，那咱们进京吧。那是皇上的家，肯定比咱们王府有钱。咱们去打，不是，咱们去觐见，顺便把那地砖撬几块回来，给您修轮椅，修轮椅，再撬几块卖钱。皇帝老儿，你惹谁不好？非要惹这个为了钱连亲爹都敢坑的小财迷。不过这主意倒是不错。好，既然他要逼本王，那本王就带你去这京城，好好闹他个天翻地覆。顾一，收拾东西，带上最大的麻袋，越多越好。是，王爷。
陛下，您可要为奴才做主啊！那镇北王顾渊根本没把您放在眼里，没把我大前皇权放在眼里啊！奴才奉您之命前往镇北王府传旨，可那顾渊不仅拒不接旨，奴才稍有辩驳就被人扒光了蟒袍，极尽羞辱啊！陛下，那顾渊还放狠话，说您要是心疼奴才，就拿国库的银子去赎他拔走的蟒袍和物件，这分明是公然勒索，是对您的大不敬啊！扒光了？是啊，陛下。就是扒光了，那顾渊欺人太甚，根本没把您放在眼里，求陛下为奴才做主，治他顾渊的罪。顾渊的刀还是那么快，他的女儿倒是比他还有趣。陛下，您说什么？一个5岁女童，竟能把你搞得如此狼狈。刘忠，你这脑子……爹，你看，这玉半纸，我听府里的管家说最多值500两，那刘公公还骗我说值1000两，真是个骗子。还有这个腰牌，上面的宝石都是假的，就是普通的玻璃，一文不值。这刘公公真是穷酸又爱装，这也太不值钱了，我们亏大了，早知道就不扒他的东西了，还浪费我力气。你这小丫头就知道钱，人家刘公公是皇帝身边的人，你也敢扒他的东西，就不怕皇帝降罪？王爷，大喜事，天大的喜事啊！皇上派了太医院的张神医来给您治腿了，是张院办亲自来的，说是务必治好您的腿疾。张守正，这老东西可是皇帝的御用毒手，当年父皇驾崩，据说就是他在旁边递的药丸，手上沾着父皇的血。皇帝派他来，哪里是来给我治病，分明是嫌我死得太慢，派个专业的来送我上路。爹，您这就不懂了，人家可是神医，是来给您治腿的。按照话本里的套路，这种出场自带气派的老头，要么是送金手指的，要么就是来送经验包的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什么叫经验包？本王怎么从来没听过这种说法？就是那种看起来很厉害，吹得天花乱坠，但最后会被我们把裤衩子都骗都赢过来的坏蛋。简单说，就是来给我们送钱送好处的。老朽张守正参见镇北王，皇上听闻王爷腿疾未愈，忧心如焚，日夜牵挂，特令老朽前来，务必治好王爷的腿，不辜负王爷当年为大前立下的赫赫战功。皇上费心了，本王这腿是战场上被敌人所伤，早已废了，不是病。神医怕是要白跑一趟了。王爷此言差矣，医者仁心，只要有一线生机，老朽定当全力以赴，绝不放弃。慢着，这位便是兜兜郡主吧？果然粉雕玉琢，可爱的紧。郡主别闹，爷爷要给你爹爹治病，治好你爹爹的腿，他就能陪你玩了。爷爷，你多大了？老朽虚度60有1，虽已年过花甲，但身体硬朗，医术也愈发精湛。61了，那你怎么还不退休？我听说太医院好多太医60岁手就抖了，扎针容易扎歪，治不好病还会治死人呢。您要是手一抖，把我爹扎得更严重了。哦，对不起，我爹已经瘫痪了，再扎歪也不能更糟了。这漏风小喵，不扎心能死吗？郡主说笑了，老朽的手稳得很，行医数10年，从未出过差错，怎会手抖？那是，张爷爷一看就很厉害。那给钱吧。给什么钱？老朽是奉皇命前来为王爷治病，何来给钱一说？挂号费啊，不对，是入场费。我爹可是大田战神，当年驰骋沙场，战功赫赫，身娇肉贵，那是随便谁都能摸的吗？你看门外的石狮子，路人摸一下都要投2个铜板祈福呢。我爹比狮子威风多了，比狮子金贵多了。你摸一下他的手腕，收您1000两，不过分吧？把自己亲爹跟石狮子比，这小丫头真是越来越离谱了。郡主休得胡言，老朽是奉皇命前来，岂有给钱之意？您要是不给钱，只是这过程痛苦万分，且稍有不慎就会死翘翘。郡主言重了，只是有些凶险，并非必死无疑。但为了王爷能重新站起来，重披战甲，这险值得冒。哇，这字写得
好丑啊，就像蚯蚓爬一样。张爷爷，您是不是手真的抖了？我就说年纪大了别出来干活嘛，写个字都写不好，还怎么给我爹治病？那是草书，郡主不懂就不要乱说。这是老朽的亲笔草书，岂是你一个小娃娃能评判的？草书也不能写得跟鬼画符似的呀，拿去擦桌子，这纸质太硬，擦屁股都嫌糙，也就只能擦桌子了。你这顽劣小儿，那可是救命的方子，是能让王爷重新站起来的方子，你怎么能如此糟蹋？什么救命方子？我看是杀猪方子吧？里面又是蝎子又是断肠草的，全是毒药。你是想毒死我爹，好继承他的轮椅，继承我们王府的财产吗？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放肆！老朽乃皇上钦点的太医院院判，奉旨前来为王爷治病。一个小娃娃也敢质疑老朽的医术，也敢对老朽如此无礼！对，我才不信你呢！你就是个骗子，想毒死我爹。除非你把你那个箱子给我看看，我看你这箱子方方正正的，倒是挺适合拿来给我爹装骨灰的。不对，是装零食，正好我没有装零食的箱子，这个箱子看着就好看，给我正好。胡闹！药箱乃医者禁地，里面装的都是药材和医疗器械，岂容你随意翻顿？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兜兜说的对，张神医既是来给本王治病的，何必藏着掖着？打开箱子，让本王这没见过世面的闺女开开眼，也让本王看看神医的药箱里到底装着什么救命药。王爷，这药箱里都是普通药材，没什么好看，还是让老朽先给您诊治吧，莫要耽误了病情。怎么不敢？张神医，你是奉皇命前来治病，还是奉皇命前来藏私？莫非你的药箱里藏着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？这哪是什么王府，分明就是王爷，老朽还是先去给你煎药吧。这五毒快国汤火候极难掌控，必须老朽亲自动手。郡主还有何指教？布衣上秤。此乃御赐药材，岂容？少废话！本王的闺女想学算术，怎么神医不给面子？天山雪莲3两2钱。哎呀，怎么少了块叶子？张爷爷，您是不是偷吃了？千年毒蝎，这尾巴怎么不翘？是不是死的不新鲜？这得打折。断肠草，这草长得还没后院的杂草精神。郡主，你不懂，这些都是名贵的药材，我还是去给王爷熬药吧，不然时间就来不及了。王爷，药好了，良药苦口利于病。这药虽然霸道，但只要喝下去，不出3日，王爷腿部的知觉便会有所恢复。这药怎么？王爷是一代战神，难道还怕苦？若是连这点苦都吃不了，这腿怕是好不了了。拿来。爹，您怎么能背着我偷吃呢？这什么味道啊？比布衣哥哥那个3天没洗的脚丫子还臭。郡主，这是药，不是糖水。气味虽然独特，却是救命的灵丹。救命！我看是救花吧。这味道跟后院那桶沤了3个月的肥料一模一样。松手！再苦再烫，为了这双腿，老子也忍了。不行，爹，您常教导我要懂得分享。这盆素冠河鼎是皇爷爷赏您的，金贵的很。既然是好东西，不如先分给这花尝尝。胡闹！药性珍贵，怎可浪费给草木？哇，爹，您看这花，它怎么一下子就熟了？张守正，王爷息怒，这是以毒攻毒，真的是以毒攻毒啊！那兰花娇弱，受不住药力，但王爷您内力深厚，定……放屁！这药能毒死一头牛，你让我爹喝？你是不是看上我爹那50万两遗产了？我告诉你，排队去，我还在前面拿着号呢。来人！王爷饶命！王爷饶命！这方子确实险峻，但老朽真的是一片忠心。本王看你是对那个想让本王死的人忠心。爹，别杀！别告诉我杀了就不值钱了。第一，杀了他，皇帝就有借口说您杀害钦差，到时候派兵来打咱们，还得花钱修城墙。第二，这老头虽然医术不行，但他熬的这药够毒啊！爹，咱们把这药方留着，以后要是看谁不顺眼，你就赏他一碗，多省事儿啊！这就叫废物利用。兜兜说的对，把他拖下去关进地牢，别让他死了，让他每天给本王熬这种神药，每天熬10碗，要是少1碗，就剁他一根手指头。兜兜，爹，您是不是感动的想给我涨零花钱？哎呦，爹，您恩将仇报，我刚救了您的命。救个屁！你是怕老子死了没人给你挣那50万两黄金吧？那当然，钱不是万能的，是万达的。没了爹，我上哪找这么大个提款机去？滚！看见你就心烦。布衣哥哥，快走！这老头更年期到了，咱们去厨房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好吃的压压惊。皇帝老儿，你是真不想给本王活路啊？郡主，那老头想杀王爷。我知道。干什么？那老头想毒死我爹，咱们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今晚夜黑风高，你去地牢，把这东西倒进那老头的晚饭里，别全倒，倒1/10。
让他也尝尝拉肚子拉到怀疑人生的滋味。是，谁想杀王爷，我就杀谁。这就对啦。不过记得做的隐蔽点，别让人抓住把柄。咱们是文明人，坑人要坑的有格调。看来这仅仅是个开始。有人吗？送点吃的来，老夫可是皇上钦点的。吃。你，郡主说这是加餐，不够毒。还有，回来啦，下了1/10，死不了，能拉脱水。干得漂亮，赏你的，存着，以后娶媳妇儿用。我不娶媳妇儿，给你买剑。我现在的剑太钝，杀人要2下，慢。都什么时辰了，郡主还没起？咱们内务府新派来的管事，得给郡主立立规矩。妹妹在睡觉，谁再发出一点声音，我砍谁！杀人了！小兔崽子杀人了！住手！本王的女儿想睡到几时便睡到几时，在这个王府里，她的规矩就是规矩。王爷，你要给老奴做主啊！这小兔崽子无法无天，老奴只是想叫郡主起床。还有，她不是小兔崽子，她是本王新收的义子，在这个家里，除了本王和郡主，就属她最大。你要立规矩，行啊，你问问她手里的剑答不答应？拿去换把好剑，这把破刀片丢人。刚才好像有人来送钱了，做得好！以后谁敢在我门口大声喘气，你就把他舌头打结。好，打结。行了，别腻歪了。既然起了，就来算算账。昨日从刘公公那儿讹来的38000两，还有库房里的那些烂账，没人管可不行。对哦，这么多钱得生钱啊，放着不动就是贬值。爹，光靠雇一个个不行，他只会砍人不会砍价，咱们得找个会算账的，最好是那种铁公鸡转世，雁过拔毛，连蚂蚁路过都要收过路费的那种人才。这种人去哪儿找？听说西市的人牙子今天有上新，走，爹，咱们去淘宝。钱豆豆，你要找人，让管家来买便是，何必亲自来？这您就不懂了。管家伯伯买菜还行，买人眼光太差。我要找的是未来的 CFO， 也就是账房总管，必须得亲自面试。什么欧？就是管钱袋子的。走，那边有热闹看。根据非著名定律，主角通常都混在人堆里挨揍。晦气，真晦气！老子花钱把你买回来，不是让你顶嘴的。这账不对，你卖给张员外的那个丫鬟少算了3000银子的契税。你若是报给官府，是要挨板子的。老子给卖了20年的人，还要你个小兔崽子叫我算账？我看你是皮痒了。这孩子是个傻子吧？是啊，那算盘都坏成那样了，还当个宝？听说他是罪臣之后，读书读太弱，一阵风就能吹倒，买回去也是浪费粮食。住手！哟，这是哪家的小姐？您看上这奴才了？只要10两银子，您牵走。喂，你的算盘珠子掉了2颗。这是上档5珠，下档2珠，掉了的是闲珠，不影响计算。那我考考你。人牙子，闭嘴！听好了，我有本金1020两，你怎么不去抢？你看他瘦得跟猴似的，买回去光是养肉就得花50两银子买肉包子。你看他身上这伤，医药费起码得30两，还有这破算盘影响市容，得换个金的又是100两，里外里我还没用它干活，就得倒贴200两。老板，你这哪里是卖人，分明是找冤大头接盘啊！按照大钱律例，贩卖伤病奴皮需折价30%。你刚才那一鞭子伤了我的左臂，导致我未来3天无法提重物，劳动价值折损20%，再加上你虚报退税的把柄。一口价2两银子，包送货上门，还得搭2套新衣服。卖，我卖。从今天起，你就叫顾二了。你的任务只有一个，帮我算清楚，我爹到底还有多少私房钱藏在鞋胆下面。只要给钱，连皇上的国库我也能给你算得明明白白。成交。以后咱们的目标就是把国库搬进自家库房。走吧，回府。本王累了。轮椅磨损度3%，轴承需上油，建议更换西域金刚，预算5两。若用王府库存废铁重铸，可省3两。闭嘴！王爷，郡主，不好了，宫里来人了，说是神医张守忠昨晚在地牢里疯了。疯了？是啊，他在牢里大喊大叫，说看见了太奶，还说王府里有鬼，非要给每个人把脉。现在太医院的人来了，要接他回宫，还说要王爷给个说法。正好，二哥来活了。太医院那帮老头肯定要讹咱们一笔医药费，你去给他们算算，张神医在我们府上这1天1夜消耗了多少空气，占用了多少地皮，吓坏了多少只蚂蚁，把账算平了，算不平我就把你卖回牙行去。得令。王爷，老朽奉陛下密旨，特来接张神医回宫复命，顺便老朽也要看看，这人进府时还好好的呢，怎么1天1夜就疯了？王府的地牢，莫非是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？爹，这老头长得像个发了霉的苦瓜，
苦瓜不值钱，咱们今天可能要亏本。闭嘴！这是太医院的副院看，皇帝面前的红人。红人，那意思就是很有钱喽。镇北王，老祖在跟你说正事。张神医何在？在里面玩泥巴呢。把脉都要把脉，你是太奶，你是太公，大家都是鬼，别插队啊！你们竟然将一代神医折磨成这副模样！顾源，你可知罪？知罪！大钱律诽谤王爵者杖50。刘太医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们折磨他了？根据张神医入府后的开销记录，顶级卧房1日体验费白银30两，特制忆苦4天减脂餐3顿白银500两，全方位灵魂洗礼心理3只老母鸡，经济损失评估为10两。里外里，张神医还欠王府590两。刘太医既然要领人，先把账结一下。你这小兔崽子又是哪儿冒出来的？我是王府的资产清算师。刘太医，付现还是刷卡？哦，刷卡你们这儿没有，那就留个欠条，利息按月3分，利滚利。不能走，王爷，老朽没疯，老朽只是在以身试药。昨日那碗五毒阔鱼汤药性极寒，老朽担心王爷身体承受不住，便亲自尝了半碗，这才导致腹泻不止。这是排毒，是排毒啊！张爷爷真是医者父母心，为了我爹连命都不要了。那您现在毒排完了吗？要不要再来一碗？不用了，老祖体内毒素已清。王爷，今日还详第2步治疗了，针灸。管家伯伯，把我准备的东西拿上来。王爷，还是让老朽为你针灸吧。针刺风势、阳陵泉、田三里等穴，老朽保证针到病除。好长的针，张爷爷，这扎进去会很痛吧？郡主放心，老朽手法极快，王爷不会感觉到痛的。不行，我爹最怕痛了，平时我不小心踩他一脚，他都要叫半天。钱豆豆，来，加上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蜂蜜呀，我娘以前说过，如果药太苦就加点糖，针太痛就抹点蜂蜜，这样扎进去就是甜甜的啦。你做了什么？这是御赐银针，全毁了。毁什么？洗洗还能吃呢。张爷爷，我这是为我爹好，你快扎吧，蜂蜜都快干了。惊扰马蜂，除虫费100两，打碎宋代青瓷花瓶50两。哎呀，张爷爷，原来你对蜂蜜过敏啊，怎么不早说呢？管家，小的在。把这群废物扔出去，告诉外面的人，张神医在王府失针不慎，引来蜂群反噬，王府仁慈，不收他弄脏地板的钱了。是。钱兜兜，到。那罐蜂蜜哪来的？厨房拿的呀。哼，厨房的蜂蜜怎么会把后院的马蜂引来？巧合，纯属巧合。账算得不错，以后府里的开销你负责。得令，王爷，您本月的零花钱已超支，下半日需缩减伙食。滚！给老子动！旧部暗影，参见统帅。京城有变。京城有何变故？大发雷霆，明面上派张太医试探，暗地里已出动了皇家内卫尹赐，目标是王爷和郡主。尹赐今夜便可能潜入，请统帅立刻属下从密道撤离。5年来，他们都当本王是死老虎，今夜本王就让他们知道，老虎就算断了腿，咬断几个刺客的脖子也易如反掌。爹，地震啦，还是您从床上滚下来啦？自己人退下。爹，您大半夜不睡觉，在地板上干嘛呢？还是说在跟这位黑衣叔叔玩什么奇奇怪怪的游戏？逆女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老子这是在恢复体力，锻炼身体。锻炼身体？我看您是想背着我偷偷花钱吧？这叔叔的衣服料子是江南云锦，防水防火，一匹50两。这把匕首是玄铁打造，起码值300两。爹，您哪来的私房钱雇这么贵的陪练？他不是陪练，他是本王的旧部，他来送情报。皇帝派了皇家内卫尹赐来暗杀我。暗杀？二哥来活了！皇帝的内卫肯定比这个黑衣叔叔还要好，玄铁匕首、金丝软甲，上好的蒙汗药，甚至可能有皇帝御赐的金牌。一个内卫的标准装备，折现约合1200两。若能生擒活获，卖给黑市或者敌国豆子，其次的情报价值不低于5000两。若是带队首领，价格翻倍。这批刺客是一笔总价值至少3万两的流动资产，所以咱们不能撤，人家千里迢迢送钱上门，咱们要是跑了，多不礼貌啊！不仅不能跑，还得热情招待。豆豆，尹赐非同小可，他们擅长用毒，暗器阵法，防不胜防。防不胜防？黑衣叔叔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属下暗影。
小黑啊，既然你是情报头子，那我问你，隐私一般什么时辰动手？喜欢走正门还是翻墙？喜欢下毒还是直接抹脖子？隐私行事通常在丑时非3刻，人最困乏之际，善走无走正门，更偏爱先释放无色无味的迷香，再入室行刺。丑时3刻，也就是一炷香之后。懂了，这不就是来送外卖的吗？孤玉哥哥，你马上带人去后院，把那几个张神医熬废了的药渣，就是那几盆能腐蚀花盆的黑泥，全部涂在屋顶的瓦片上。杀无论也就算了，竟然还敢查抄我的这个金银辎重，这老东西是活腻歪了吧？敢动我的钱，我刨他家祖坟，挖他藏的私房钱。逆女，重点是就地格杀，咱们妇女的命在他眼里一文不值。命没了可以下辈子再来，钱没了这辈子就白活了。说你们带了多少麻袋来装我的钱？不够，我让管家给你们凑几个。镇北王，你敢抗旨？抗旨？本王只看到几个不长眼的谋贼，深夜闯进王府偷鸡摸狗。图谋不轨，古一，等等，爹，杀了多浪费啊，留着它还有用呢。顾二哥，快过来，清点一下今晚的战果。王爷，属下们幸不辱命，一共活捉了17个刺客，死了3个。那3个是慌不择路，从屋顶上摔下来，直接摔断了脖子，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。报：17套玄铁内甲，黑市折下约8500两；17把淬毒短刀折下3400两；迷香解药、金疮药若干，合计2000两。加上这位首领身上的高级货，腰间玉佩，手中短笔，今夜总收益预计15000两。扣除府内被压坏的屋顶、瓦片维修费3两，净利润14997两。发财了！喂，你们皇帝就给你们配这点破烂，说好的金牌呢？免死铁券呢？就这也好意思来抢我的钱？可杀不可辱！那可不行，我那是放了百年老山参千玉莲的十全大补汤，一口就值10两银子。你刚才交了1身，起码得赔我1000两，少1分都不行。这就晕了，心理素质也太差了，根本不适合干刺客这行，还是回家种地吧。爹，这个人交给我审，我保证让他把皇帝老儿一天穿什么颜色的底裤，吃多少碗饭，睡哪个妃子全都吐出来。别弄死了，这些人都是皇家内卫，身上多半被下了千机药之类的慢性毒。顾二，把他们身上的毒解了，留着还有用。解毒需要买名贵药材，会超出预算，不划算。不用买，去找太医院那个张老头搜，他肯定有解药，毕竟这毒泥还是他留下的呢。没有就让他当场配，不配就断他伙食，饿他3天3夜。再告诉他，这些刺客中的毒都是他那盆毒泥惹的祸，他要是不配药，皇帝追究起来，第一个砍他的头。零成本，可行。皇帝等不及了，北境虽有10万大军，但军权被架空了一半，粮草也捏在兵部手里，处处受制。他们今夜敢派隐私来暗杀，明天就敢直接以莫须有的罪名调兵围管王府。所以爹，咱们不能坐以待毙，得主动出击。主动出击？咱们如今身陷囹圄，如何主动出击？对啊，皇帝怕您，是因为您在北境有军威、有民心，他不敢轻易动您。可如果您离开北境，去了京城，就成了他眼皮底下的肉。他自诩仁义君主，反而不敢明着杀您，因为他好面子，怕天下人骂他残害忠良，怕北境将士哗变。那无异于自投罗网。京城是他的地盘，咱们进去更是任人宰割。错。是猛虎入羊群，京城多有钱啊，遍地是贪官污吏，满街是纨绔子弟，皇宫的地砖都是金的，那些官员的家里肯定藏着不少私房钱。咱们去了，不是自投罗网，是去上货收租的。上货收租？对啊，而且爹您的腿已经有知觉了，刚才您踢那个刺客首领的一脚，力道可不小，我都看见了。咱们就对外宣称，太医院张神医妙手回春，不仅救了您的命，还治好了您的腿，您也彻底清醒了，不再是那个疯王。皇帝听了这个消息绝对坐不住，他为了不被天下人戳脊梁骨，为了安抚会下旨宣您进京领赏，表面上是恩宠，暗地里肯定想监视您、控制您。但这样一来，咱们就有机会进入京城，主动权就掌握在咱们手里了。若是他强忍着不下旨，不肯宣我们进京呢？那咱们就带着这17个光膀子的刺客，一路敲锣打鼓的进，就说是去京兆尹报案，说北京治安太差，有人组团闯进镇北王府，偷喝我的鸡汤，偷我题材，还想杀我和爹。到时候他为了堵住悠悠众口，只能捏着鼻子承认那些人是流寇，还给大家封赏您，以示恩宠。好，那本王就去京城会会这帮衣冠禽兽，夺回属于咱们的一切。安营，传令下去，镇北军旧部化整为零，分批潜伏至京城周边，隐蔽待命。告诉他们，战神没死，镇北王还在，这大钱的江山还轮不到几个太监和府军说了算。属下遵命。看一眼1个铜板，骂一句2个铜板，吐口水5个铜板，所得钱财全部归王府所有。王爷站起来了，战神站起来了！天佑镇北王，天佑大钱！本王昨夜遇刺，多亏太医院张神医以命相搏，挡下刺客，并用奇药治好了本王的腿，也治好了本王的疯病。本王不日将启程进京，亲自向陛下叩谢隆恩，回报陛下的圣明。二哥，那个张老头还活着吗？没被你折腾死吧？昨夜为了给这些刺客配解药，炸了2个药炉，烧掉了他半边眉毛，还烫坏了他的手，现在正被关在地牢里写欠条，欠王府药材钱、药炉钱，与故还能加榨10年的劳动力，死不了。那就好，不
不能浪费劳动力。京城的钱兜子们，你们的姑奶奶来收租了！全军覆没，17名大内隐士竟然被扒光了衣服，当街罚跪示众。张守贞那个老东西，不仅没下毒害死顾渊，还治好了他的腿，治好了他的疯病。好一个镇北王，好一个5岁的小郡主，他这哪里是御赐，分明是在向朕宣战，是在羞辱朕！陛下息怒，息怒啊！镇北王已经上奏，说为了感谢陛下的圣恩，一些家眷启程进京，随行的还有那个妖孽一般的小郡主。进京，既然他自己送上门来，那就别怪朕心狠手辣，朕就让他有来无回，彻底解决这个心腹大患。传令太子，准备接驾，朕要亲自接见顾渊，让他知道京城的水有多深，能淹死1万个战神，能埋掉1万个镇北王。陛下不知道，这次进京的哪里是什么镇北王和小郡主，分明是一条绝不按常理出牌的小鳄鱼，还有一头重归山林的猛虎。下官失职，竟让一股不知死活的流口惊扰了王府，下官这就将他们带回大牢，严加拷问。带走？太守伯伯，带走可以，赎金给一下。赎金？郡主说笑了，这些是流寇，本就归官府处置。二哥，告诉他我们家丢了什么。昨夜子时，王府库房遭窃，丢失前朝纯金弥勒佛1尊，御赐东海夜明珠2颗，以及10万两。一派胡言，这些明明是什么？太守伯伯认识他们？不认识。那太守伯伯怎么知道他们没偷东西？这牌子做工真精细，太守伯伯帮我长长眼。太守大人想强民财，下官不敢，下官不敢。那就谈谈生意，一共15万两，太守伯伯替他们垫付吧。15万两，下官就算是把太守府卖了，也凑不出这么多钱。管家，去找画师，把这些流匪的脸，还有这块牌子画个1000张，明天就在茶馆里讲一段惊天命案。我给，下官立刻回府筹钱。现银太重，带大钱同宝钱庄的银票就行，半个时辰内送不到，画师就要动笔了。15万两，分毫不差。发财了，耶！咱们有进京的盘缠了，可以买1路的糖葫芦。皇帝想断本王的粮草，本王就拿他的钱养兵。暗影拿着5万两，即刻动身，在京城外围打点关节。水越浑，本王这趟走得越稳。顾一，建模快点。京城的骨头比北境的硬，只要给钱，铁骨头也砍断。管家，备车。是。爹，京城的人是不是都很有钱？京城的人不仅有钱，心还黑。以这点坑蒙拐骗的手段，到了那里恐怕不够看。心黑？爹，我这叫替天行道，劫富济自己。心不黑的钱，我还不稀罕赚。京城达官显贵共有372家，若按每家每月查抄出5000两赃款计算，预期年收入可达……闭嘴！废物！17名隐次全军覆没，王长贵被人敲诈15万两。镇北王如今不仅毫发无损，还大摇大摆进了经济之地。父皇息怒，镇北王离了北境大军，便是拔了牙的老虎。儿臣愿替父皇分忧。哦，你有何良策？儿臣已下令西城门戒严，儿臣要让他镇北王在京城百姓面前跪着爬进这扇城门。好，这事儿就交给你去办吧。殿下，那镇北王毕竟恢复了腿疾，我们强行逼迫，万一他当场发难，怕什么？本宫调了800巫弩手埋伏在城墙之上，他若敢拔刀，本宫就让他万箭穿心。听说他那个女儿随行带了不少金银，本宫人命和钱全都要。爹，城门好大，上面好多拿弓箭的叔叔。城门有埋伏，要行动吗？不用，爹，我困了。明天进城，我要100个好看的人抬着轿子来接我，不然我就躺在城门口不起来了。好，明日爹让你舒舒服服的躺进京城。镇北王顾渊入京不报，视同谋逆。太子殿下念你9日战功，特准你下车步行，卸甲解刃，扣关而入。二哥，上道具。京城的父老乡亲们，听好！
我爹镇北王为国戍边，落下一身伤病，今日回京。太子殿下体恤我爹劳苦功高，特意在城头设下800里炮阵欢迎。钱，我镇北王府先替太子殿下垫了。太子千岁，大钱万岁！拿钱啦！谢太子殿下恩典。王爷千岁，别急我！太子千岁，我要护送王爷。小郡主，轿子在哪儿？我抬，我不仅抬，我还能劈叉。殿下，这剑还放吗？你放个球！爹，搞定了。你这钱花的比本王当年在北境招兵买马还快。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爹，这叫过桥资金，羊毛出在猪身上。这笔钱咱们得找头肥猪报销。开门！开城门！迎战神！开门！你就是太子哥哥。二哥账单。太子哥哥，咱们来对对账。今日迎宾，总计散财3万两，按照大钱商率，垫资利息日息1分。太子哥哥是打算拿东宫的库银抵，还是拿京城的铺面抵？你敢找本宫要钱？那是你自作主张撒出去的钱。算了算了，看太子哥哥穷的连衣服上的龙爪子都只绣了4个。这块玉佩我就勉为其难先收下，当利息了。玉佩成色不错，能当几天饭钱。齐步回府，记得明早去东宫收查，账。给本宫查那个用剑的小子是谁？这笔账，本宫要镇北王府拿命来填。这就是皇上给咱们分的别墅。皇帝老儿是打算让咱们在这开鬼屋收门票吗？怎么了？有血，里面有很多人，呼吸很轻，没有心跳。没有心跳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死尸处理费每具5两，今晚的开荒保洁预算恐怕要超标了。你就是太子哥哥。二哥账单。太子哥哥，咱们来对对账。今日迎宾，总计散财3万两，按照大钱商率，垫资利息日息1分。太子哥哥是打算拿东宫的库银抵，还是拿京城的铺面抵？你敢找本宫要钱？那是你自作主张撒出去的钱。算了算了，看太子哥哥穷的连衣服上的龙爪子都只绣了4个。这块玉佩我就勉为其难先收下，当利息了。玉佩成色不错，能当几天饭钱。齐步回府，记得明早去东宫收查，账。给本宫查那个用剑的小子是谁？这笔账，本宫要镇北王府拿命来填。这就是皇上给咱们分的别墅。皇帝老儿是打算让咱们在这开鬼屋收门票吗？怎么了？有血，里面有很多人，呼吸很轻，没有心跳。没有心跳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死尸处理费每具5两，今晚的开荒保洁预算恐怕要超标了，有埋伏。
镇北王，你纵容手下屠杀京城无辜流民，手段令人发指，证据确凿，还不束手就擒？陈统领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本王杀人了？王爷，尸体都在您家院子里躺着。半炷香前，有人报案，听见这里有惨叫声。我们赶到时，恰好将您堵在门口。您说不是您杀的，谁信？来人，封锁王府，捉拿凶犯！慢着，二哥，算算。武城兵马司吴胜指私闯亲王府邸，按大臣律例第7卷，罚银500两；诬告当朝超品王爵，罚银1000两。院内共计36人，若由王府代为处理后事，殓葬费、地皮污染费、精神补偿费合计2220两，总计3720两。陈统领，结账，付现不赊。黄口小儿，死到临头还敢算账！来人，拿下！我看谁敢动！统领叔叔，你确定他们死了吗？休要狡辩，仵作还未到，难道你还会起死回生不成？会啊，顾一哥，让他们见识见识咱们北境的起死回生术。闭气散，假死！一派胡言！你们休要混淆是非，欺瞒众人！众人听令，将此地控制住！统领叔叔，既然你不信，我就当场救活他们给你看。顾一哥，拿针扎涌泉穴，扎深点，不行的直接挑断脚筋。别扎！我活了！我活了！统领叔叔，我们镇北王府刚到京城，就施展神术救活了36条人命。京城名医出诊，救一条命怎么也得收50两断诊金吧？救治费用1800两，加上此前款项，陈统领一共5520两。本统领正在执行公务，这些人乃是重犯，本就该依法处置。你们庇护重犯，一同追责。陈彪，本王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本王现在就去敲登文谷，问问皇上，为什么刑部的死囚会提前出现在皇上赐给本王的宅子里？问问皇上，武城兵马司是不是想造反？第二，把账结了，滚出本王的视线！言下教书！哈哈哈，总计4300两，缺口1220两。这把佩刀乃是百炼钢打造，镶嵌蓝宝石，折价500两。你身旁的这匹西域战马，折价720两。账平了。爹，京城的钱真好赚，出门一趟就能捡几千两。太子的手段一次比一次下作，以后出门必须带其护卫。去后院挖坑，填平水井，干完活各回各家。谁若敢乱说话，王爷放心，我们今晚什么都没看见，我们是在大牢里睡下得了失心疯跑出来的。蠢货！堂堂太子用的竟是市井泼皮的手段，丢人现眼。陛下，镇北王一行人已经住进了那座宅子，那宅子荒废多年，阴气极重。要不要奴才安排人？不用，他既然有本事化解太子的局，那就让他先在京城搅一搅浑水，传旨户部将镇北王的月俸和岁贡扣下，理由是北境账目不清，朕倒要看看没了钱他在京城怎么寸步难行。陈彪那个废物！殿下息怒，镇北王身边那个女童诡计多端，还有那个算账的少年行事滴水不漏，正面冲突我们讨不到便宜。那就来暗的。10日后，长公主举办赏年宴，京城权贵皆会到场，你去安排。本宫要让镇北王在这个宴会上身败名裂。长约10丈，宽约5丈，至少是一个地下金库的规格。妹妹，封锁后院，明天去买1000个麻袋。
大半夜不睡觉，又去哪讹人了？讹人太慢了，这回是老天爷硬塞饭吃。二哥在后院枯井里挖出个大铁门，上面有个沈字，大钱第一巨富沈家的地下金库就在咱们这破院子底下。胡闹！沈氏覆灭100年，皇城司把京城地皮翻了3遍都没找到金库。皇帝把这废宅赐给本王，就是因为这里最偏僻破败，怎么可能藏着沈家宝藏？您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哥，抄家伙。怎么下去？断龙石混合金刚锻造，重量不下10000斤，除非用几十桶黑炸药炸开，否则人力绝不可能强行破开。炸开？那得惊动整个5城兵马司，我的钱还没捂热就得充公。天一生水，地6成之，纵横交错，皆为15。这是天机阁的9宫锁魂阵，传闻此阵错一步，地下便会射出万根毒箭，或是直接引发水银倒灌，玉石俱焚。当年沈家果然留了后手。豆豆，上来，这东西碰不得。9宫锁魂阵，爹，古人取名字就是唬人，这不就是现代小学生都会玩的3阶换方吗？等等，中间放5。4个角放偶数2、4、6、8，上下左右放偶数1、3、7、9，2、4为肩，6、8为足，左7右3，上9下1，搞定。就这，沈老头数学水平不咋地呀。顾一哥，点灯下地道。10、100、千、万、10万，纯金至少300万两，白银不可数。如果折算成现金的大钱通宝，足够北境10万大军吃喝拉撒20年。皇帝扣了咱们的月俸。爹，我看这宅子风水挺好，咱们就常住这儿了吧。皇宫请我都不去。沈氏宝藏重见天日，此事绝不能泄露半点风声。当然不能说，咱们得悄悄的进村，打枪的不要。二哥，明天去东市分批买2000个麻袋，咱们晚上一点点把金子搬到屋里藏起来。预计3天内完成资产转移，这把金算盘我能先中用吗？豆豆，京城物价虽贵，但大量金锭流入市场，户部必定察觉。变现这种事，当然得找专业人士。沈家既然有这么大产业，难道就没有后人或者外围势力留下来？二哥，你看看那石台上还有没有别的线索？果然有街头的底牌，先把金子藏好，咱们有的是时间跟京城这帮穷光蛋玩。最差的粗麻袋要2000个，多1个铜板都不给。你们布庄后院堆积的那些发霉残废品，我全包了，当帮你们清库存。殿下，眼线汇报，镇北王府的人今天去东市买了2000个破麻袋，说是府里连炭火都买不起，精兴不求，要装树叶过冬。装树叶，哈哈哈哈！本宫还以为顾渊骨头多硬，原来几万两银子撒在城门外充胖子，回了家连饭都吃不上了。户部那边已经把他们的利钱停了。
城门内晚，他们敲诈了5城兵马时4000多两，这点钱在京城这销金窟里根本塞牙缝都不够。好得很。传信给长公主，就说本宫在赏梅宴上给镇北王准备了一份大礼，本宫要让他穿着破烂的衣服，当着全京城权贵的面跪下求本宫赏他一口饭吃。王爷，长公主府送来请帖，邀您和郡主明日赴赏梅宴。黄鼠狼给鸡拜年，长公主是太子的亲姑姑，这场宴会多半是一场鸿门宴。鸿门宴，那感情好。爹，咱们这2天窝在家里数钱也数累了，是时候出去透透气了。咱们这2天窝在家里数钱也数累了，是时候出去透透气了。听说长公主府里，二哥开库房，把咱们沈家金库里最亮最傻眼的行头都给我翻出来。明天咱们去长公主府乞讨。听闻镇北王连发饷的钱都没了，今日赴宴，怕不是要讨饭？太子殿下仁慈，特意叮嘱长公主在门房边设了粥棚，给镇北王府留了点泔水。爹，等等我！那是失传的雪雨天蚕丝，还有东海冰胶纱，随便扯下一块就够买下半条街。二哥，把咱们的饭袋扛上，今天得要点好菜带回家。急什么？让他进来，本宫倒要看看他骨头有多硬。皇妹，好兴致。放肆！皇家赏梅宴，你竟然让个丫头穿成这副乞丐模样进来！来人，把这要饭的赶去门外吃泔水。姑奶奶，别生气，我爹说了，太子殿下发话，我们家太穷，必须穿戴符合身份。你看，这棍子也是从后院柴火堆里捡的。你家后院柴火堆里捡这个？是啊，晚上上茅房看不清路，拿着照明挺好使。长公主姑奶奶，我们带了饭袋，麻烦装满好酒好菜，我还要打包带回去喂狗。不知天高地厚的丫头，给我掌嘴！我的眼睛！红儿，来人，拿下他们，就地格杀！谁敢动本王的女儿？你敢在长公主府当众行凶，就算你恢复了武功，你也是抗旨犯上。行凶？太子哥哥眼神不好啊！我这是在帮小侯爷治病，喷点特制的清凉油，帮他排毒放火。医疗费、出诊费、特效药剂费，看在长公主的面子上打个9折，共计黄金2000两。你们这群疯子，本宫看你们能嚣张到几时？圣旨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镇北王顾渊战功赫赫，特赐居西监门审视故居，钦此。镇北王接旨吧。陛下说了，那宅子虽然破旧，但胜在清静，正适合王爷休养。谢谢皇上伯伯，那宅子我们太喜欢了。二哥，皇上把宅子赐给咱们了，那地底下所有的东西是不是就全归咱们了？大钱律御赐宅邸，连同地皮及地下3丈之物，皆属私产。地下除了白骨和烂泥，还能有什么？长公主，地底下有这个。国库空虚的传说。二哥，把皇上给的房契收好，明天开始我们在西极门开个钱庄。多谢款待，这饭钱我们结了，不用找了。你把沈家金库的消息透给他们，不怕他们明抢？明抢？只要他们敢踏进后院一步，我就让他们知道新装的连环雷火阵管不管用。啊！沈家宝藏，传旨神机营，调兵围宅。庄门。神机营深夜强闯民宅，薛统领好大的官威。镇北王，下官奉皇命追查前朝余孽，有人举报沈氏余孽就藏在贵府，
还请王爷行个方便，以免伤了和气。本王府中只有家人，无故不得擅闯。踏入门槛者，必依法处置。王爷既然不肯配合，那下官只能奉命行事，军事戒备。等一下，这位大叔，你带这么多人来我家，带买路钱了吗？钱到了。放箭！二哥，给他们听个响。收到，沈氏连环雷火阵1号方案启动，预算消耗300两。举盾！举盾！变态辣芥末混合胡椒粉，加上一点沈家库房里的硫磺，这道十全大补汤味道怎么样？给我冲进去，杀了他们！给脸不要脸！皇上今天刚赐的房契，地下3丈都姓顾，你敢踩我家菜地一脚，我就让你体验一把免费的升天套餐。撤！快撤！皇帝今夜没能得手，明天早朝一定会大发雷霆。我们在京城没有兵权，如果他调集更多人马，甚至出动大内高手，这几个小机关挡不住。谁说我们要死守？爹，我们要让他自己把兵撤回去，还要倒贴钱给咱们修门。妹妹，你来看这个。这是什么？欠条。大前开国皇帝顾城向沈家先祖沈万钱借白银1000万两充作军饷，承诺建国后以江南10城盐税偿还，限期100年，若100年内无法偿还，大前皇室自愿将京城72坊的地契抵押给沈家，违约金每年增加1成。二哥，加上违约金和利息，皇室现在欠咱们多少钱？本金1000万两，按大钱里最高年息2分计算，复利100年，加上违约金，一共是7245万3000两白银，折算现金的购买力，整个国库搬空3次也不够还。发财了！有了这个，别说神机营，就算皇帝亲自来，也得跪着叫我寨主。这东西是把双刃剑，一旦拿出来，我们和皇帝就彻底撕破脸了。爹，人家都派兵打到家门口了，还留什么脸面？明天一早我们就去钱庄贴大字报，全京城通告皇家欠债不还。我要让全京城的百姓都知道，当今皇上是个老赖。站住！皇家重地，岂容尔等喧哗？太子哥哥，大中午的火气这么大，我们来拜祭太祖，顺便讨个几百年的饭钱。借债还钱，天理昭昭，难道皇家要带头做老赖？放肆！乃真龙天子，岂会向商贾借钱？这分明是你们伪造的逆天大谎！来人，把这大逆不道的木牌劈了！谁敢上前一步，死！反了，顾渊，你真要造反？本王来讨自家宅子底下挖出的旧账。这叫维护个人财产权，欠债不还，还要杀债主，这是哪门子的王法？大前律则：民事债务超50年无对账记录者，视为废弃。你这所谓100年前的欠条，在法理上
就是一张废纸。哼，二哥，给他普法。大钱律商律第3卷第8条附状，凡涉及皇家名义的借款，不论年限，以皇室信用为担保，不可用寻常名律废纸。户部尚书大人，您连大钱律都没背熟，这上书是花钱买的吧？一派胡言！就算是真的，沈家满门死绝，这钱也轮不到你们镇北王府来要。宅子是皇上昨天刚赐的，地下3丈都归我家，欠条从宅子底下挖出来，自然是我家的固定资产。尚书老头，你是不是眼红了？要不你回娘胎重造，看看能不能投胎到我家后院。你这黄口小儿！少废话，二哥，报账。本金1000万两，按100年复利加违约金，总计7245万3000两白银。今天先收个零头，200万两利息。绝不可能，1文钱都不会给你们。顾一哥，放烟花。是个破产。皇室欠了7000万两，国库岂不是空了？我上个月刚买的户部官债还能兑付吗？快去大钱钱庄提现，去晚了连铜板都没了！拦住他们，不许去钱庄！太子哥哥，尚书爷爷，现在全京城的商人都知道你们是老赖了。今天要是拿不出200万两的利息堵住悠悠众口，明天太阳升起的时候，国库就会因为钱庄挤兑而彻底瘫痪。圣旨到！陛下口谕，立刻平息事端，安抚商贾。要多少钱？先从户部调。给，去户部库房调200万两银票。等等，我们只要现银，不要银票。大钱钱庄马上就要遭遇挤兑，你们发行的银票马上就是废纸了。大人晕了，快叫太医！没现银也没关系，用实物抵押。我看太庙大殿里那几个纯金的香炉就挺好，还有户部尚书家的2套城东商铺地契。太子哥哥身上那件金丝软甲，统统扒下来抵债。你不要欺人太甚！本王的女儿要账，谁敢说欺人太甚？陛下，200万两的财物被他们拉走了。户部尚书气急攻心，还在太医院抢救。好一个镇北王，好一个5岁孩童！传旨太子和户部左右侍郎，既然他想要钱，朕就从源头上掐断他的钱。明日起推行盐铁新政，官盐提价3成，铁矿收归国有。查封京城所有与镇北王府有牵连的商号，朕要让他们守着那堆黄金，却连1粒米都买不到。
这批香炉熔了，可以铸成金锭。这几张地契位置极佳，就在东市最繁华的地段。耶，皇帝肯定气疯了，打不过我们，他接下来肯定要玩阴的，比如搞什么经济制裁，不让我们买米买盐。他若敢所成，本王就敢杀出京城。杀出去多没意思！皇帝想玩经济封锁，正好，那几个地契铺面别空着，明天找人装修。你要开什么铺面？京城的达官贵人压力这么大，我们需要给他们提供一点情绪价值。我要开全京城第一家限量版高奢益智盲盒玩具店。我要把他们身上最后一个铜板全都榨干。爹，东市米价翻了4倍，城南几个送炭的脚被5成兵马司扣了，账面上现银很多，但买不到物资。拿银子去黑市议价买。大军开拔前的苦日子，本王过过，这点手段饿不死我。不用去黑市挨宰。豆豆，你在干什么？皇帝老头不让我们花钱买东西，那我们就让全京城的人排队给咱们送钱。二哥，东市太庙抵押来的那间2层铺清空了吗？牌匾已经挂上，货架全部清空，只留了一个柜台。走，咱们去收割京城纨绔子弟的智商税。顾一哥，扛货。10两白银就买一个破木头盒子，抢钱的这是，谁买谁是傻子。谁是掌柜的？我就是。大人要买盲盒，排队付钱。放肆！本官接到举报，此店哄抬物价，售卖虚假物件，一个破木盒标价10两，分明是扰乱京城商序。来人，查封此店，把这些破盒子全部缴入府库。大钱商律第7条，货物标价清晰，买卖双方自愿，官府无权干涉。大人强抢私产，按律当赔偿10倍。本官说你扰乱商序就是扰乱，给我砸！你敢在店里设绝杀陷阱袭击朝廷命官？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那是我们店的特色体验项目，全自动上妆机，专为擅闯柜台的不速之客准备，而且我们没收钱，纯属免费服务。有点意思。王侍郎，人家明码标价，你不买就算了，砸人家铺子确实不讲规矩。这店今天少爷我照了。小掌柜，本少爷买一个。我倒要看看你这10两银子的木头盒子里到底装了什么天地玄机。公子好眼光，祝您欧气爆棚。怎么开？盲盒自有机关，公子顺着木纹寻找接头点即可。这雕工，这材质。恭喜抽中普通款北境冷酷剑客，集齐10款不同人物，可兑换本格终极神秘大奖。掌柜的，给我来10盒，别急，我要20盒。我今天非把那个终极神秘大奖换出来不可。排队，一人限购1盒，拒绝黄牛代购。我的，我出30两买你那个长胡子老头款。滚蛋！少爷，我缺你那30两，这卡牌的质感绝了，我要自己集齐。掌柜的，我要买1盒。今日售罄，明日请早。这丫头的脑袋里到底装了些什么？进账1000两，成本和核算：金丝楠木边角料和沉香木屑来自沈家地库垃圾堆，成本为0；夜明珠残渣是铺地砖剩下的，成本为0；人工雕刻由顾一哥代劳，免费。扣除场地旧朽，净利润999两9钱。太子的盐铁新政，咱们就用这笔钱在黑市全买空，不仅要买，还要溢价买，让他的新政彻底变成一纸空文。在下京城商会总会首沈万三，这家店的点子绝妙，10万两定金，我想买断贵阁未来1年的所有货源，不知小掌柜能否引荐幕后东家出来谈谈？大钱通宝钱庄，今日限票，防伪暗记齐全，10万两，买断1年。沈老板，你这10万两只能买我门外那块牌匾，买不走我的聚宝盆。小掌柜年纪不大，胃口不小，
10万两现银，京城72坊随便盘。木头玩意儿极易仿制，不出3天必满城赝品。落袋为安才是聪明人的做法。物以稀为贵，全京城就我有独家卡牌和防伪。你拿10万两买断，回头提价5倍，想拿我当苦力，门儿都没有。那小掌柜想如何做这笔买卖？合作，我不卖断，我放代理权，搞饥饿营销和会员制，每天限量100个，这10万两算加盟费，以后京城只认沈氏商会，利润我7你3。我出铺面人脉替你挡麻烦，最后只拿3成。去叫你家大人出来吧。加一个消息，这3成你拿的不亏。草民沈万三见过镇北王，王爷的腿。生意上的事他做主，本王只负责砍乱伸手的爪子。七皇子最近身体如何？草民不懂小掌柜的意思，草民是个纯粹的生意人。不懂没关系。前几日七皇子送来包裹图纸的防潮纸，用的是江南独有的玉板轩。你马车内壁也胡特玉板轩，这只是贡品，一个没背景的皇子和一商会首领都用得起。唯一解释，沈氏商会是七皇子的钱袋子，10万两我收了。七皇子缺钱夺嫡，你也缺好项目。太子推行新政，你们日子也不好过吧？新政一出，官价暴涨，商队被盘剥，户部甚至严令不准卖1粒米给王府。接这生意是冒着杀头的风险，所以才要合作。盲盒阁明日起实行会员制，持卡才有资格购买。如何成为会员？存1000两得生铁会员，5000两白银，1万两黄金，每月送隐藏款盲盒。货都没见就让掏1万两银子，谁会当这种冤大头？这不合商道。那是你不会做局，找几个权贵子弟带头排队办卡。故人散布消息，就说尚书公子砸了1万两进去了。人都有攀比心，纨绔不缺钱，缺面子。谁卡等级高，谁就是第一阔少，他们绝对敢掏钱。高，极高。可是资金再多，买不到米面粮油，王府依然撑不下去。买不到。镇北王府军粮券，会员费只是开胃菜，购买1000两这玩意儿，半年后不仅退本金，还能提走双倍市价的粮食。你们连现粮都买不到，拿什么对付半年后的双倍？这不是自寻死路吗？谁说我们没有粮？这大前天下不是只有京城产粮，半年时间足够本王下满这盘棋。干了！这10万两做定金，明天沈氏商会全面接手宣发，草民等着看2位如何翻天。这胖子靠得住？沈万山重利，10倍利润，他连龙椅都敢卖。爹，明天咱门口要被银子堵住了，多买几个钱箱。沈万三去了长乐坊，带了不到1炷香，他以为那是聚宝盆。好，盯着西直门，烂菜叶也不准运进那座废宅。本宫倒要看看，那小丫头饿上3天，还能不能跟本宫要债？掌柜的，开门！本少爷带了1万两。李公子，早！这么大声，震坏门板要加收10两维修费。废什么话！今日办黄金 VIP， 本少爷包圆所有隐藏款，钱在这儿。我们盲盒阁是高档场所，不走俗套。二哥，上语音提示，收到，请准黄金 VIP 李公子将1万两银票或碎银投入验资口。温馨提示，概不找零。看什么看？本少爷就是这第一尊贵的客人。验资通过，尊贵的黄金 VIP 001号李飞扬公子，欢迎光临。恭迎李公子。这是您的黄金 VIP 特权卡，这券收好，面值1万两。本少爷花1万两，你就给我一张破纸？李公子格局小了，大钱战神信誉担保，半年后凭此券可到镇北王府库藏兑换市价2万两的粮食，3倍利润。我也要办黄金 VIP， 我出15000两，让我先插队。李飞扬，日结清算，售卖军粮券进账13万两，散客盲盒收入1000两，沈氏商会代理费定金10万两，合计现银23万1000两。这些钱买不到1粒米，太子下了死命令，
全城粮商禁售，我们手里现银越多，他封锁越严。那些持军粮券的人，半年后兑不到粮食，镇北王府信誉就会彻底崩塌。爹，慌什么？买不到，咱们就不买。沈胖子今日已把军粮券消息散播出去，现在全京城都知道镇北王府有钱，还能搞到大量便宜粮食，这叫预期管理。二哥，念一下沈氏地库工程图纸第4页备注：地库第3层设泄洪与走私双用暗道，宽2丈，高1丈，由金刚木轨铺设，直通城外通州码头。暗道内藏水利推车50辆。好一个暗度陈仓！光运粮不够，太子盐铁新政让物资价格暴涨，咱们在城外低价收，通过暗道运进城，再以略低于官价抛售给黑市和商贾，这就叫降维打击。击穿官方定价，摧毁太子新政经济基础，同时两头赚差价，预计单月利润不可估量。王爷，出事儿了！说，后院地库入口阵法被触发了，有一批黑衣人从地库外围通风口强行潜入，顾三少爷巡逻时撞上了。顾三，停下！是你？镇北王，小郡主，救命！沈胖子，你这是嫌走正门排队慢，想体验我们家的下水道服务？太子疯了！他查到我去过盲河阁，以私通逆党之名查封了沈氏商会，要诛我9族。王爷，我手里有太子贪没江南赈灾粮的完整账册。江南6州30万担赈灾粮被太子倒手换成了私铁，他不光要钱，他还想在江南养私军。不仅如此，太子推行盐铁新政，就是为了填补江南的亏空。他发现我动了暗账，立刻调动东宫卫律查封商会，我所有的铺子、库房全被封了，我们倾家荡产了。沈氏商会总资产预估900万两，太子此举直接垄断了京城80%物资。我的10万两代理费是不是也泡汤了？敢断我的财路，太子这颗猪头，我抢定了！东宫办案，捉拿要犯沈万三，镇北王府立刻开门，否则以同谋论处。王爷，东宫卫士统领带了足500披甲锐士，把前后门全堵死了，他们还推来了攻城锤。本王去劈了他们。爹，等等，杀人要洗地太费钱了，况且咱们现在是遵纪守法的良民，不能落下把柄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沈家既然挖了暗道运货，就一定有大型水泵系统。二哥，下午让你改的那个高压洗刷机完工没有？地下水压蓄能完毕，铜管已经连接到前院左右2尊石狮子口中。不过什么？我往水塔里加了2桶百年陈醋，还有3斤变态辣花椒粉，水质可能偏酸辣。完美！沈老板，走，去前院看戏。顾一哥，扛上他。皇上有旨，镇北王府不得进出1粒米。如今窝藏反贼，正好一并查抄，给我撞开他！大半夜的，吵什么吵？你们带搜查令了吗？哼，本将奉太子手谕行事，少废话，交出沈三，否则踏平你这废宅。手谕，我不识字，你们太子还欠我钱没还呢，今天来是还钱的。放肆！拿下这小丫头！二哥，开闸放水，给统领大人醒醒脑。我的眼睛，什么鬼东西，辣死我了！这高压水枪威力不错，可惜没加点墨汁，不然能让他们黑着脸回去。水压消耗过半，花椒粉存货告罄，预计清洗街道费用需300两，这笔账记在太子头上。撤，快撤！绝妙！这是100年前沈家留下的运货轨道车，单车可载重1000斤，4人交替发力，半个时辰便可抵达城外通州。什么？
上车去搬空太子的底裤。不好，他们查到了这里，正在强行接管这批粮食。秃一哥，把这包东西绑在箭上，射断东南角的孔明灯上的锁，让它掉到梁垛旁边。这是什么？曼陀罗迷药，外加一点沈家地壳的硫磺粉。孔明灯一掉火星，点燃硫磺，迷药异化，顺着风向，这帮抢粮的贼就能集体睡大觉，迷烟自会弥漫。什么味道？收工，干活。这下好了，有钱有粮，明天就在盲盒阁旁边开个超市，气死太子那个老瘪三。粮食解决，接下来该用这本账册逼皇帝低头了。江南私铁案足以废了东宫。镇北王好手段，一夜之间搬空50万食粮草。主子，七皇子，你这轴承没换啊，难怪推起来嘎吱响。大半夜不在宫里装小可怜，跑到我家地库来干什么？王爷，合作吧，你用这本账册废了太子，我送你整个江南的盐铁专营权，以后大钱的钱袋子全归你。站起来了，可惜了，我刚画好了一款全自动带涡轮增压的轮椅图纸，本来还想卖你1万两呢。唉，你这腿好的太不是时候了。王爷，太子倒台只是第一步，他贪墨的赈灾粮换成的私铁并没有去江南，已经铸成了兵器，就藏在你们这座沈家凶宅的正下方。他不仅要谋财，他今晚就要逼宫造反。造反？不早说！二哥，立刻开盘口，买太子赢赔10倍，买咱们家赢1赔1，赶紧圈钱！争权？不早说！二哥，立刻开盘口，赶紧筹谋！郡主，此事干系重大，可不是儿戏。争权怎么啦？高风险才有高回报，赶紧筹谋！兵器在哪儿？3万套重甲，5万把陌刀。太子贪慕赈灾粮换来江南私铁，在此秘密锻造3年，足够武装一支屠灭皇城的无敌铁军。他本计划今夜通过地道将兵器送入大内，交给收买的禁军统领。快点！太子殿下已封锁九门，禁军右营正等这些装备发起总攻，堵谁堵的？快翻开！我的眼，好辣，有毒！退！暴力不能解决所有问题，智取懂不懂？造反还带这么多私房钱，没收了。安营，穿甲。爹，把这3万套装备全运回北境，你直接自立为帝吧。郡主，慎言。本王对谁当皇帝没兴趣。太子敢反，本王今晚就去宫里收债。豆豆，回地面待着，爹去办点私事。我也去。皇宫之乱，我要亲自保全国家财产。老东西，你的时代结束了。殿下，兵器没来。没来？怎么可能？太子哥哥，大半夜不睡觉，带这么多人在这开篝火晚会呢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的兵器！你居然劫了我的兵器！太子哥哥，话不能乱说。这些破铜烂铁是我们花钱从2手市场淘来的，你看这头盔，尺寸都不对，我爹戴着直漏风，回头得找你要改装费。杀了他们！他只有几10个人，给我用人命对死他！太子开始毒辣禁卫了。陛下，好像不是太子的声音，是镇北王，他穿甲站起来了，他在杀叛军。顾源，救驾，朕重重有赏。有生意上门了。里面管事的听着，
都，快让你爹把叛党剿灭，朕保你镇北王法世袭罔帝。画大饼没用，我们家只收现银。胡闹！这都什么时候了，太子要杀朕？就是因为要杀您，所以才得提价啊。方案1，基础保命套餐收费100万两，我爹保证把您全须全捞出来，不管这大殿的回复费。方案2，至尊护驾套餐收费300万两加免死金牌1块，护送太子活捉服务，您选哪个？100万两，朕出。成交，二哥记账。皇上伯伯口头承诺100万两，按大钱钱庄日息2分起算。爹，皇上选了1万两的其他版套餐，别把太子打死了，死人卖不上价。顾源，因为你赢了，本宫筹谋3年，怎么可能只有这一点手段？但你那个废物镇北王府最大的软肋根本不是你，你看看你身后的3个儿子还在不在？放我走，否则明天午时大理寺公审，你的3个好大儿会被凌迟处死。拿我哥哥威胁我爹。太子哥哥，你是不是对我们家有什么误解？你怎么会活着出来？托小郡主的福，从你地库的通风管爬出来的。这里有你探没江南30万担赈灾粮的全部流水，而且你私自铸造兵器地方不在别处，就在皇上赐给我的那座沈家废宅地底下。逆子，畜生！太子哥哥，你用3个捏造的罪名抓我哥哥，换你满门抄斩，这买卖怎么算都是你亏啊！你敢？那是本宫的母后。皇上伯伯，加个钟，您再出100万两，这本废太子的铁证立刻顺着门缝给您塞进去，明儿个您大义灭亲，只把皇后一党连根拔起，这属于政治投资，稳赚不赔。朕买。抢回来，把账册抢回来！吃我一记强效防狼喷雾！抓我儿子，大理寺是吧？好，本王明天亲自去一趟。本王倒要看看，我看谁敢定他们的罪。开门，结账。着不着？认了这罪状，给你们个痛快。我姐说挨打可以，得加钱，1鞭子1条命。你准备好9族的人头了吗？第51编，大前律例，无明确罪证对未成年人滥用私刑，按律当斩。你目前欠我们51000两白银。死鸭子嘴硬，镇北王造反，马上满门抄斩。前任罪书，我留你们全尸。你敢碰他们一下，我屠你满门！大人，不好了！太子殿下逼宫失败，被生擒了。镇北王正往大理寺来。去，封死天牢大门，去请皇后娘娘懿旨。放手，本王去接你哥哥回家，谁挡杀谁。硬闯天牢，劫狱可是死罪。太子刚倒，咱们要是砸了天牢，皇帝老头立马就有理由说咱们也是反贼。咱们是生意人，要讲究规矩。规矩？他们正在挨打，挨打要收利息。爹，你信我，我要让他们8抬大轿送哥哥出来，连本带利端了皇后老窝。戚老板，借你的人一用，我要见淑妃娘娘。你要借刀杀人？错，这叫敌人的敌人是合伙人。给我弄套小太监衣服，我要进天牢送夜宵。姐，疼吗？算在账里了，不亏。吃下去，这药能假死4个时辰。懂了，碰瓷最高境界，死亡索赔额度提升10倍。听你的，明天我要让皇后脱层皮。死人了！镇北王3个义子畏罪自杀。娘娘，明天下官只用了轻刑，谁知他们骨头脆，今早全断了气。镇北王围的老兵在街头闹事，皇上命临死会审，当面对证。慌什么？死了正好，认罪书在手。镇北王教子无方，本宫看他有何脸面立足摆驾大理寺。镇北王，天牢失职致嫌犯死亡，皇上已下令彻查。但这3人的罪行，人死了就不审了？大前律哪条写着人死了能定罪？认罪书呢？拿出来我看看。罪证确凿，顾二手书。我笑你蠢，我二哥过目不忘，这题字少一捺，代写找识字的。人在恐惧下写错字很正常。是吗？敢不敢让他重考？他死了怎么考？这变态辣薄荷油劲儿太大，算战损里加1000两。诈尸！
实了，诈尸了！诈你个头！大理寺卿大人，拿纸笔来。今天我二哥就在这公堂之上，把秋闱卷子当场默写一遍，顺便把你们刑部这些年做假账的明细也写出来。娘娘，淑妃娘娘在皇上面前告了你一状。第一份文书是近5年科举考题的题材推演，今年秋闱真题方向是治水，而所谓的证据全篇在讲论证。我3岁熟读律例，5岁盲算国库，不需要偷一份漏洞不查的假卷子。信口雌黄，随便默写几篇就敢断定是真题？大人，请看第2份文书。天启3年，王重修天牢贪没8万两，藏于城东水井街私宅地窖。天启4年，受贿为盐商脱罪，得银12万两，转入通宝钱庄张姓户头，总计45万6千两。大人派人按图索骥，半个时辰可查实。大胆！大理寺公堂之上，岂容你们这群乱臣贼子大放厥词，伪造账目，殴打朝廷命官，罪加一等。本宫今日就在此督审。来人，将这3个犟种就地正法。顾渊，你敢抗旨？皇后娘娘别急，您的账我还没算完。这是西域贡品，百步神仙香。你们说我3哥殴打国舅，那是他活该。他在巷子里拦我，动手动脚。这香囊是我从他腰带上扯下来的，这香料1年订购不足半斤，全在皇后宫里。国舅一个外臣身上怎么会有？而且味道还这么浓郁。满口胡言！本宫赏赐给弟弟的，有何不可？是吗？那国舅府地下密室里搜出来的写给娘娘的信件，以及那件尺码合身的龙袍，也是娘娘赏赐的吗？你血口喷人！圣旨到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国舅府私藏违制物件，心存谋逆念想，皇后德行有亏，与外戚私下串通，罪证确凿，天理难容。即日起废除叔尊位，禁足冷宫思过。刑部侍郎王崇徇私枉法，革去官职，从严查办，秋后依规处置。钦此。原本如此，是徐元君构陷我。将人带离此地。二哥，这是他水井街私宅地窖的钥匙，带上顾3，马上去抄家，把我们的10万两医药费提出来，剩下的留给皇上充国库。走。事情办完了，回家。爹，急什么？我们还没收堂费呢。堂费，给。报！北京800里加急，蛮族30万铁骑踏破幽州关，连屠7城，守将战死，大军距离京城不足500里。王爷救命啊！皇上有旨，请王爷立刻进宫，重掌兵权，大钱要亡了呀！30万蛮族大军，这得卖多少盲盒，收多少赎金啊！爹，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，咱们开通战地直播带货业务吧。这趟出门，我要把整个蛮族部落的羊毛都薅秃。陈顾渊，救驾来迟。顾渊，你个老匹夫，这是要造反吗？爱卿免礼，蛮族犯边，朕欲拜你为天下兵马大元帅，即刻率军北上迎击敌寇。皇上，臣可以去，但我女儿提的条件，刘公公跟您说了吗？战利品全归镇北王府，那打赢了国库连根毛都捞不着。王爷此言差矣，如今国空虚，战事又失减，王爷不思报国，竟还在这里讨价还价，不是寒了将士的心？没钱打什么仗？你拿嘴去咬蛮族的马腿？为国分忧，想必王爷定能克服困难。哇，这个桂花糕真好吃。这位尚书大叔，你的意思是皇室破产了，给不起粮草，只能让我们去送死，对吧？郡主慎言，这是朝廷的艰难。既然朝廷没钱，那就我们自己筹。皇上伯伯，我们不需要兵部出1厘米1文钱，这场仗的军费我们镇王府自己全包了。打一场30万级别的国战，动辄1000万两白银。郡主此言当真？若不需要国库调拨，那战利品朕准了。备着，我们带有2个要求：第一，大军的旗帜上必须印上盲盒格和大钱沈氏钱庄的商号。荒唐！堂堂大钱王师，岂能沦为商贾的广告招牌？那尚书大叔，你掏钱啊！第二，虽然我们全资包揽，但在座各位都是大的红骨之臣，不能袖手旁观。镇北王府即刻发爱国战争割债权，作为大现行利息上浮1成结算，买国债送平安。今天谁不买国的，就把他的名字写在蛮族可汗的刺杀名单上，然后派人散播出去，说你们是蛮族的内。你这是强买强卖！御史中丞大人，您在城南有3处别院，总估值12万两，建议认购债券5万两，不买。昨夜查抄王崇家底时，发现一封您写给废太子的投名状。我买5万两。李尚书，3皇子刚给了你10万两安家费，全买了吧？陛下，这简直是目无王法！镇北王纵女行凶，抢掠百官，您就不管管吗？承蒙各位大人厚爱，
总计筹集军费480万两，这些资金足够支撑大军前期开拔。有钱又如何？户部已经封锁了市面上的粮食，你们根本买不到军粮。5万大军没有口粮，连幽州都走不到。谁说我们要吃米面的？沈胖子，上道具！这是镇北王府最新研发的军需专利产品——盲盒隔排便携式自热火锅，不需要生火，不需要铁锅，只要有一口凉水，随时随地吃上热饭。精心策划的断粮计，在这个冒着白烟的铁盒面前，变成了一个天大的笑话。味道不错，尚书大人要不要尝尝？10两银子一口。陛下，大军明日出征，臣定当扫平蛮族。爹，你刚才怎么不说话？老邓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不说话？跟一群死人没什么好说的。上了战场就是我们的地盘。全体都有，听我口令！打开你们的背包，那本册子叫《战功荣誉兑换指南》。从今天起，你们不再是普通士卒，你们是镇北王府并肩作战的勇士。击退一名敌士卒，可3点丰功；击退一名敌军小点，可得50点；缴获一匹战马，可得真正的100点。大钱的家国安宁，为了荣耀奖赏，奋勇向前！那不再是面对死亡的恐惧，而是看到一座座金山银山发出的狂热怒吼。预估本次北伐积分兑换成本约300万两，如果我们生擒蛮族可汗，勒索整个草原10年的马匹和牛羊产出，总收益将达到大前国库的总和乘以3。小场面，等到了边关，我还要给他们送个大礼包。那30万蛮族肯定没听过什么叫超级大深沟物理超度。这中原的花花世界迟早是我的，等我踏平了中原，我要把那皇帝的寝宫当成我的马厩。他根本不知道，正带着一本账册，准备将他引以为傲的30万铁骑当成廉价的劳动力和提款机。这衣服料子，大前工部特供的防火布。爹，咱们队伍里有内鬼给蛮族走私军火。哟，这不是七皇子身边的护卫统领吗？这么巧，来草原出差呀？七皇子的护卫统领名叫高战是吧？镇北王，你斗不过我家主子，我落到你手里，没打算活着回去。二哥，这位高大叔想当烈士，我们得成全他。按国罪算处，抄没家产。高统领名下房产、田产及家眷发卖，折合现银约12万两。那是朝廷的规矩，咱家有自己的规矩。你私带货没交过桥费和营业税，逃税漏税10倍，总共100万两。老三，给他普及一下我们催债的流程。一条胳膊5万两，一条腿10万，你这身板卸个8大块，剩下的找你小妾要的。我说，主子让我把金帖给左贤王作为交换，左贤王会减缓攻势，配合主子在京城清洗异己。左右逢源好算计，交接地点在哪儿？落雁谷，明日午时，暗号是3声摇鹰叫。爹，今天买卖接了，还要让他们连底裤都赔掉。我来了。主子不仅赐予了金帖，还附赠了中原最先进的御寒神器。这是何物？这叫暖男1号便携式超级火炉，拉开就能瞬间发热。各单位重视，首届草原重金属音乐节现在开始。二哥放原声大甜。我的耳朵！拉致命！这是魔鬼之火！二哥，下去盘点，马匹按头算，兵器按斤，死人衣服扒下来洗洗，还能当拖把卖。领命！这只是前锋，左贤王主力就在30里外，
他很快就会赶至。30万大军，要是能忽悠他们买爱国战争债券，那我们就真的富可敌国了。去敌营卖债券，简直是疯子。爹，今晚我们去敌营搞个试吃活动，顺便看看大人物。高战，货送到了。是你？你没死，你明明被秋后问斩了。朝堂上不是只有七皇子在布局，古渊，我等的人到了。大前战神，好久不见，你的腿居然真的好了。这一切是为了引你出城。顾前的东西不敢杀你，本寒来杀，今夜是你的死期。先请你吃个火锅，二哥，安天报信。顾轩，爹，速战速决，留着活口能持续剃羊毛，打死了就成一次性买卖了。纯度不错，手艺粗糙了点，勉强能当利息。可汗大叔，刚才的盲盒火锅体验窗收费1万两，鉴于你们破坏了我们镇北王府的和平变质计划，追加精神损失费200万两。这张爱国战争债券你认购了，签个字，草原未来10年的战马特供权归我们。你们找死！首映已案，契约生效，账目已记录，大前总商会认证。买卖不成仁义在，可汗大叔别送了。传令，全军集结，破晓时分踏平幽州关。我要拿顾渊的头骨做酒杯。靠什么？昨天晚上买的火锅还没给钱呢。爱国债券还有500万两的缺口，各位不再考虑一下入股吗？大汉，顾渊抓到了。没抓到，镇北军退回幽州关了。传令，全军集结，破晓时分踏平幽州关。大汗息怒，打不了了。被大前朝廷算计，被顾渊所阻，被一个5岁女童设局。大汗，粮草已尽，我们需暂退，再耗下去，将士们恐难支撑。传令，撤。爹，妹妹，沈万三飞鸽传书，皇帝下旨，镇北王无诏领兵，涉嫌谋逆，已下令查抄西极门沈氏故居，而且七皇子失踪了。抄家？二哥，算算，皇室欠沈家那1000万两的欠条，加上复利，加上他们敢动我们家大门的强拆费，一共多少钱？破产清算级别，足够买下半个大钱。走，打道回府，老娘要让皇帝老儿知道什么叫合法的暴力催收。统领，这宅子有鬼！兄弟们刚砸开大门，门梁上就喷出大量烈性芥末粉和石灰灰。后院地下还传齿轮转动的声音，一准他能烤熟肉。皇帝有令，今日必查抄沈氏，吞掉沈家地库。顾渊已死在北境，没人能挡。要府营，烧了这破门！镇北王没死。他还把蛮族可汗的王帐给拆了，拖回京城。林统领，
大白天带人堵我家大门，有何贵干？镇北王，你无照领兵，涉嫌谋逆，本将奉皇上口谕，查抄沈氏故居，缉拿一干人犯。抄家，二哥定损。沈氏故居大门乃百年金丝楠木打造，极具历史文物价值，现遭暴力破坏，修复费用需10万两。御林军非法入侵私人领地，触发防御阵法，消耗特制芥末粉50斤，成本5000两，误工费、精神损失费合计2万两，总计12万5千两。死到临头还敢算账？大田江山都是皇上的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。皇上要抄你的家，你敢要钱？认识字吗？大前开国皇帝顾钱向沈家借白银1000万两，100年未还。皇上是我们镇北王府的顶级犯人，这地皮早抵押给我们了，他破产了。你们这群拿他工资的保安，现在站在我的地盘上，属于非法迁入。一派胡言！拿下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谁敢动本王的债权，死！老三，清场，收费。大门维修费，交钱。没钱拿衣服去。走过路过的京城父老乡亲，大前皇室恶意拖欠，1000亿巨款，教唆保安打砸私人住宅，今日镇北王府合法催收。二哥开盘口，御林军制式金刚甲原价50两，现价9块9包邮，先到先得。统领级别甲抵债100两，现货交易，当面结清。我出10两，我要那套校尉的。拖。镇北王没死，他还把蛮族可汗的王帐给拆了，拖回京城。林统领，大白天带人堵我家大门，有何贵干？镇北王，你无照领兵，涉嫌谋逆，本将奉皇上口谕，查抄沈氏故居，缉拿一干人犯。抄家，二哥定损。沈氏故居大门乃百年金丝楠木打造，极具历史文物价值，现遭暴力破坏，修复费用需10万两。御林军非法入侵私人领地，触发防御阵法，消耗特制芥末粉50斤，成本5000两，误工费、精神损失费合计2万两，总计12万5千两。死到临头还敢算账？大前江山都是皇上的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。皇上要抄你的家，你敢要钱？认识字吗？大前开国皇帝顾钱向沈家借白银1000万两，100年未还。皇上是我们镇北王府的顶级犯人，这地皮早抵押给我们了，他破产了。你们这群拿他工资的保安，现在站在我的地盘上，属于非法迁入。一派胡言！拿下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谁敢动本王的债权，死！老三，清场，收费。大门维修费，交钱。没钱拿衣服去。走过路过的京城父老乡亲，大前皇室恶意拖欠，1000亿巨款，教唆保安打砸私人住宅，今日镇北王府合法催收。二哥开盘口，御林军制式金刚甲原价50两，现价9块9包邮，先到先得。统领级别甲抵债100两，现货交易，当面结清。我出10两，我要那套校尉的。拖。顾源，你如此折辱皇家，皇上定会调集经济大营，将你碎尸万段。本王帮他退了30万蛮族，这笔军费加上欠沈家的旧账，本王今晚去国库提现，让他把钱准备好。听见没？今晚我们去转告皇帝老头，国库要是空了，我拿着紫禁城的地皮抵债，明天就在皇宫门口盖个大型养猪场。老三，打包带走，晚上给盲盒阁的保安换装。爹，蛮族特兵的战报估计半个时辰后就会送进宫。皇帝得知您不仅没死，还立了盖世奇功，定会改变策略，用封赏来稳住您。封赏？他给不起本王要的东西。这大钱的根基已经烂透了，今晚去国库不是吹箫，是接收。爹，你真打算造反啊？皇室失信，天下必乱。本王不取，这天下也会落入别人手中。啊！是沈万三的球信号，频率极其混乱，他遇到了致命危险。下去看看。王爷，郡主，快去国库！七皇子，他根本没失踪，他用一份伪造的调令骗开了户部守卫，他带着一批死士正在搬空国库。什么？抢我的钱？
他知道蛮族特兵，知道王爷会回来清算，他还要炸毁地道，把皇宫和国库一起埋了。这瘪犊子还懂物理爆破！他找到了沈家当年埋在皇城地下的龙脉自毁装置，一旦引爆，整个京城中心区域将全部塌陷。他想制造天下大乱，彻底洗牌。去国库。二哥，找条最近的道，我要把七皇子连人带轮椅卖到黑煤样去。前方轨道切换，直通户部地下银库，预计到达时间30个空隙。镇北王，你来晚了。好，你买单程票了吗？拿下他！二哥，盘点剩余资产。国库现存白银仅余300万两，黄金10万两，各类珍玩字画折价约200万两，远不足以偿还皇室债务。大钱通宝钱庄的不记名汇票，这小子把国库的现银全转移到钱庄洗白了。爹，既然国库没钱了，我们就去接管大钱的金融命脉。明天一早，我们去大钱通宝钱庄提现。我要让大钱的经济体系彻底改姓钱。王爷，安国公率领京畿大营10万兵马，包围了紫禁城。他们打出了清君侧、诛镇北王的旗号。顾源，你赢了今夜，也走不出这紫禁城。10万京畿大营，安国公隐忍10年，你杀得光？阶下囚台词太多，要扣出场费的。二哥，京畿大营10万人，一个月发多少工资？部族月饷1两5钱，骑兵3两，单月开销50万两。安国公司账全压在大钱通宝上。也就是说，安国公带兵打仗的钱袋子，现在全在我这儿。顾源，你挟持圣驾，意图谋逆，本宫奉天讨贼，你若投降，本宫保你全尸。镇北王再勇，也挡不住10万大军，全军攻城，先登者赏银1000两。等一下，下边那10万打工狗，动手前先动动脑子。你们家安老板说赏1000两，他拿什么赏？拿嘴赏吗？无知孩童，休要乱我军心！弓箭手，放箭！谁敢放箭，老子现在就给他发全家抚恤金。真金，是真金。眼前，镇北王府直招，月薪翻倍，金子当安家费。张彪、尼姆并重，安国公拒批借款。李刚、赵猛，你们也尽受委屈。不许减，军法处置，退后者斩。安国公，老子给你卖命5年，连老娘抓药的钱都不给，这反老子不造了！我也不干了，谁有钱谁是老板，全反了！悬赏安国公项上人头，黄金1万两。拿下安老板，换赏钱，讨公道。丧钟？不是朝会大钟，皇帝没死，他在反击。皇上有旨，查大钱通宝钱庄涉嫌私敌谋逆，即刻查封所有宝钱庄，旧钞废止，发行大钱新钞，盐铁专卖，仅认新钞。跟我玩货币战争，二哥备麻袋，明天去严嵩祖坟讲经济学。就是啊，刚换的新老板手里的钱全变成了废纸。昨晚承诺的月薪翻倍，难道要泡汤？慌什么？都看着这堆废纸了。皇帝老儿说他不值钱了，那就当他是个屁。你们跟着我混，发的是硬通货。镇北集团盘点，城外通州50万担粮食，地库白银300万两，黄金10万两。从今日起，废除一切纸币结账，所有将士军饷一半发足市现银，一半发物军粮券。军粮券不仅能吃，还能在盲盒格当现银抵扣，抗通胀率100%。老三，把这些废纸打包，带上2000兄弟，跟我去城外盘龙山，我们去给新任户上书上坟。列祖列宗保佑，严家要发达了。呵呵。严大人，大清早的在这儿搞封建迷信呢。镇北王，你们想干什么？惊扰朝廷命官祖坟，按律当什么当？你替皇帝出了个好主意，把我手里上千万两的汇票变成了废纸。我这人恩怨分明，这笔钱我用不出去，留在家里也占地方。老三，开袋，给严大人的列祖列宗尽尽孝心。
看到了吗？你主子以为不承认这笔钱就能赖掉欠账，但他忘了，信用这东西一旦碎了，拼都拼不起来。这种破纸上面连个防伪的金线都没有，你拿什么做担保？二哥，告诉他我们现在的赔率。从今早开市起，镇北王府设立的大钱审视钱庄发布公告，拒收新票，仅支持黄金、白银及实物交易。同时，我们在黑市抛出10万担粮食，只接受实物换算，不出半个时辰，京城物价会因新票滥发而飙升10倍，新票的购买力将直接归零。你们在做空大钱？错，我是在做空你主子。不仅如此，我还要现场教教你什么叫资本的无情。你们干什么？严大人，你这片风水宝地我看上了。昨晚我用1000毒粮食从顺天府尹手里买下了盘龙山的地皮，你家祖坟现在占了我的私人开发区，麻烦赶紧迁坟，不然我就在这里盖公共厕所。欺人太甚，老夫跟你们拼了！回去告诉皇帝，他喜欢玩印钱的游戏，本王就陪他玩到底。今天午时之前撤销盐铁新政，恢复旧钞流通，否则本王就让大建的国库连一只老鼠都养不起。手脚麻利点儿，这块地挖开用来种盖白菜，那块墓碑留着劈了当搓衣板卖盲盒。你这个奸商，你还我们粮食！我们要见京兆尹，我们要见京兆尹！陛下，严尚书回来了。陛下，乱了，全乱了！镇北王把微臣祖坟占了去种白菜，他们还把1000万两汇票当着微臣的面烧了。烧了！镇北王放话，午时之前不撤销新政，就要让大钱国库连老鼠都养不起。反贼，乱臣贼子，朕才是这天下的主子！传旨，出动神书营，将所有拒收新票的商贾就地格杀！朕不信，刀架在脖子上，他们还不认朕的钱！陛下，神书营是京城最后3万底牌，若是调动镇压商贾，必生大乱啊！抗旨者斩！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欢迎光临镇北万达综合体。顾源，陛下有旨，镇压抗拒新政之徒，你敢抗旨包庇商贾？二哥，告诉他们什么叫市场规律。神巡副同大钱钱庄借贷3000两白银，利息翻倍。你的房契现已被镇北王府收购，如果你敢动手，今晚我就把你的小妾挂在城门上拍卖。神书营迁祖赵四，你暗中倒卖军械，赚了2万两旧片，换成了新票。现在你的新票只能买2个馒头。这仗怎么打？出资3万两白银和京城军官的经济命脉，妖言惑众，给我杀！这就对了嘛，打工而已，犯不着拼命。今天开业大酬宾，谁把神猪营统领绑了送上来？本董事长奖他1年的白银工资。王爷，有驾！七皇子他引爆了皇陵，满族根本联合江南水军从通州大运河杀进来了。好家伙，抄底大钱还不够，这次连跨国收购的业务都主动送上门了。张彪，带上你们的人去通州运河，见到挂着江南水军旗号的船，上去就拆，拆一块铁板赏10两，抓一个活口赏50两，蛮族骑兵连人带马按500两算，这是你们的转正考核。兄弟们，赚钱去！距离京城水门还有30里，传令各船满帆全速，1个时辰内拿下水门，活抓顾渊。区区一道铁索也想拦住江南水军，床弩准备，射断他，直接冲过去！前方船只已驶入自然水域，你们发生追尾式事故属于全责，现加交通肇事罚款和水域污染费，每艘船追加5万两。放肆！弓箭手，给我把那妖童射下来！违章停车导致河道堵塞，车辆已被强制锁驶，立刻下船缴费。他们只有岸上这点人，下船，步战杀过去！开火！暴力抗法，启动强制兼并程序。张彪，该你们干活了。抓活的50两1个。我炸了皇陵，大钱的气数尽了。顾源，你保不住顾家江山，你杀了我，你也得不到正统。
谁说本王要保大钱江山？戚老板，炸毁皇陵修缮费3000万两，弄脏河道清理费1000万两，水军兼并手续费500万两。你这辈子都在给我打白工。顾三，把它包扎一下，明天送到黑煤窑去挖煤抵债。二哥，江南水军10万人，战船300艘，算算我们今天的固定资产增加了多少？水兵直接转为漕运苦力，战船翻新后可组建镇北远洋商会，保守估计资产净增5000万两。好极了，打道回府，该去皇宫收最后一笔账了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密道直通城外，等到了江南，朕再召集旧部诛杀顾渊。陛下，大钱国库破产，您作为法人代表，涉嫌转移隐匿资产，按大钱商律，现对您进行限制高消费及限制出境处理。玉玺留下，您可以选择回寝宫，或者去大理寺天牢。才智一般，雕工还行，凑合能当个核桃盘。皇帝伯伯，退位让贤的资产转让协议写好了吗？顾渊，你敢篡位？这天下从今天起姓顾，但不再是你的顾。报！江南800里加急，沈家旧部在金陵举事，号称沈氏遗孤，掌控了江南大半盐道，拒绝承认京城政权。他们还说什么？他们说要出价1亿两白银买大小姐的项上人头。1亿两！耶！把龙衣打包，咱们去金陵，我要去跟他们谈谈这笔买卖。1亿两白银，二哥，按现在的地价，能买下大钱多少资产？足够买下整个江南道所有良田，外加包养3只满编水师。如果是现银，能直接砸穿大钱现有的货币体系。顾渊，你以为废了朕，去了江南就能只手遮天？那是沈家余孽的地盘，江南士族盐商同气连连，1亿两买你女儿的人头，全天下亡命徒都会像饿狼一样扑上去，你们寸步难行。亡命徒，本王手下19万大军，全天下亡命徒够不够本王砍一轮？掉漆了，里面包的是实木，居然不是纯金。老三，进来把这破椅子劈了，刮刮金箔，好歹凑个饭钱。闭嘴吧，破产老赖！这紫禁城的地皮现在都归我们了。王爷，大小姐，江南举事的根本不是沈氏遗孤，那是叛徒。细说，100年前大管家卷走沈家盐道契书，投靠藩王，草民才是沈家嫡系后裔。他们霸占江南盐道，富可敌国，怕我们南下清算，才悬赏1亿两买大小姐的命。二哥，我需要速效救心丸，这是多大的一块肥肉啊！预估金陵沈氏总资产在2亿两白银以上，占据大钱盐业70%份额。如果能全部兼并，镇北集团将彻底垄断大钱经济命脉。爹，领悬赏格局小了，我们要连锅端。传令，全军整编，步兵登船，没船的去拉江南水军战船，即刻拔营。爹，江南水军俘虏和殿下文武百官怎么处理？发配去当苦力，江南水军大都督让他给我当旗舰舵手。二哥，拿劳务付钱抵债协议给朝廷命官签，不签的绑石头陈控河。你们要把大钱朝廷变成什么？变成商会分部。顾老头，你负责在船头敲锣打鼓拉客，这叫顶级网红引流。都给老子擦干净点，有一点灰，晚上全扔江里喂鱼。江南好风光啊，遍地都是小钱钱。二哥，悬赏接了吗？已经通过暗网和黑市放出消息，镇北王府大小姐钱豆豆愿意亲自前往金陵领赏，要求对方备好1亿两现银，拒收任何钱庄银票。我们还附带了保真送货上门服务。这叫精准营销。不过，有超过50个顶级杀手组织和民间绿林山寨接了沈氏悬赏，正向我们的航线高速靠拢，预估沿途会遭遇不少于30次刺杀。刺杀？这叫免费上门的外包劳动力。老三准备的麻袋够用吗？准备了5000条，并且根据杀手等级提前制定了装备抵债价目表。猛火油，他们想烧船。对面的穷鬼听着，放火烧船，牢底坐穿，刮掉我们家船上1块漆，你们全门派卖身都赔不起。喷！二哥，上祖燃防爆套餐。
抓活的，按人头算奖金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哪条道上的？江南血杀楼，我们接了沈家的单子，技不如人，要杀便杀。杀你还得浪费裹尸布。填表，血杀楼总部在哪儿？掌门是谁？门派流动资金有多少？有没有在钱庄买理财产品？你问这些干什么？和气生财啊！没交代清楚，就把你们化为风干肉片，让掌门拿钱赎。如果不说，我说，血杀楼总部扬州，预计总资产50万两白银，可定为南下第一站并购目标。在下金陵沈氏沈玉书，听闻镇北王大小姐要亲自来金陵领那1亿两白银的悬赏，沈家特备保礼前来验见货。不知大小姐这颗项上人头可长得足够结实？别整那些虚头巴脑的废话！你带现金了吗？没带钱就敢来验货，你当老娘是出来搞免费试用的吗？小郡主果然如传闻般牙尖嘴利，1亿两白银自然准备了，只是死人花不了这么多钱。放箭！唉，穷鬼就是穷鬼，连验资的诚意都没有。爹，有人想白嫖我们家的优质人头。老三，去把他的扇子拿过来，扇骨看着值点钱。开火！怎么回事？少爷，船底漏了，有一群水鬼在下面拆龙骨。这位沈少爷，你出门不看黄历的吗？这江里现在全是我们的特聘潜水员。二哥，非法阻断主航道，恶意别锤，按什么标准索赔？画法逆行，全责。我方旗舰精神做旧50万两，误工费100万两。鉴于对方1亿悬赏意向，定金先交1000万，总计1150万两，现结。一群只会下三滥手段的泥腿子，以为凿船画舫就能赢？12有位，去取雇员首级。你敢动我，江南盐道会立刻切断大钱所有盐运，我沈家聒噪。轻点爹，别捏死了。这可是咱们在江南第一张长期饭票，
这水色不错，值个5万，算利息。老三，搜身。据查，沈玉书名下有金陵繁华商铺30家，豪华画舫10艘，刚刚损坏的1艘需原价赔偿。此外，你悬赏1亿2白银购买我方核心人头，属于恶意并购未遂，定金1000万两，加赎身2000万两，凑个整，先付5000万两。你们休想！沈家绝不会受人勒索。这位公子，看来你对资本运作的力量一无所知。你不给钱，我就把你挂在旗舰的船头。到了金陵，我再搞个收费展览，1两银子1张门票，让全金陵的大爷大妈来围观你的曼妙身材。你是个魔鬼！承蒙夸奖，业内一直这么叫我。签字画押吧，沈少爷，不然我现在就让老三去准备麻绳和裤衩。妥了，二哥，给沈老爷子写信说货扣了，船上伙食昂贵，每日加交10万看管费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人，逾期不付。王爷，金陵急报！爹怎么啦？沈家老头又要涨悬赏啦？没有，金陵出事了。沈家大张旗鼓发悬赏，不过是吸引注意力的幌子。他们真正目的是联合4大水寨和几家盐商，明日正午在金陵紫金山祭天立国，打出光复前朝的旗号，要立一个傀儡当皇帝。祭天立国，这意味他们将彻底没收大钱在江南所有官库和官田，强行冻结我们在江南一切潜在资产。这属于最恶劣的区域性金融切断。祭天立国是携款潜逃，没经过本董事长的同意，谁允许他们自立门户、转移资产的？不仅如此，他们还请了一位太上皇去镇场子，一个本该被发配去挖煤的人。七皇子，他不是被老三卸胳膊送煤窑了吗？姐，他没挖煤，半路高人截胡，路财给的多。我就按劳务输出规矩，收10万买断费，喘包给他们了。败家子，大钱皇族活血脉10万就卖，核心优质资产起码100万啊！他们要用皇室血脉披上谋反正统外衣，明日正午祭文一念，江南半壁江山就再也回不来。爹，别慌，祭天立国这种大型招商引资活动，怎么能少得了烟花爆竹和重磅嘉宾？二哥传令，话满帆，连夜全速前进。明天中午，我们要准时赶到金陵紫金山。大钱失德，昏君无道，故渊乱权，屠戮忠良。今有故事正统，七皇子顺应天命，承继大统。至此紫行山巅，昭告天地，匡复楚慢。断臂的剧痛仍如复古之至，故渊断我一臂又如何？顾前废了太子又如何？今日我脚踏江南半壁江山，聚拢天下财富。万岁万岁万岁！只要祭天成礼，我便是95之尊。吉时已到。紧你个头！谁给你们的胆子，在这搞非法敛财、坑人骗人的勾当？古渊，古渊，你这乱臣贼子，竟敢率军惊扰新皇登基大典！新皇？就他？江南的父老乡亲们，擦亮眼睛看看，台子上面那个穿黄衣服的断手哥叫顾老七，昨天刚在通州运河炸了大钱国库，不仅是个纵火犯，他还欠了我们镇北集团修河道费、水军遣散费、精神损失费，合计4500万两现银。胡言乱语！朕乃天命所归，天命归不归我不知道，反正这身衣服不归你。你穿那件龙袍用的是江南造局的极品云锦吧？不好意思，织造于东家沈玉书昨晚已经被我们强行兼并了，所以你现在穿的是我们公司的公有财产。老三，上去把咱公司的公服扒下来，洗洗挂盲盒格2手专区还能回个血。得嘞！狂妄至极，顾渊，你确实能打，
但在我沈家天罗地网之下，10万大军也施展不开。今日就拿你们的项上人头，祭我大楚开国大旗！放箭！你猜为什么我们的大军能如此畅通无阻？悄无声息地把马车直接开到你这防守严密的祭天台下。二哥，别跟他们讲原理，直接上，精准爆破服务。在专业拆穿队面前搞豆腐渣工程，太业余了。昨晚咱们3万步兵连夜挖的承重柱爆破坑，还算结实吧？流氓！你们这是流氓行径！对付你们这种霸占别人家产的贼，流氓手段最合法。100年前，沈家大管家卷款潜逃，改头换面成了金陵沈太公，鸠占鹊巢，用真沈家钱招兵买马，现在还想自己立个傀儡当太上皇。江南盐道的掌柜们听好了，真东家沈万三没死，现在是我合伙人。从今天起，金陵贾沈家宣告破产清算，所有资产收归镇北所有。爷爷，救命啊！好一个镇北王府！真以为我凭什么立足100年无人敢动？金陵地下埋着我12万斤雷火药，主眼线就在这紫金山的龙脉里。大不了拉200万百姓和你大军一起陪葬，1亿悬赏你不要，今天大家一起灰飞烟灭。12万斤！二哥快送黑市特级火药什么价？连夜挖出转手卖西北矿老板能净赚多大差价？抵几个国库？你说什么？二哥，12万斤啊！矿山爆破，开凿运河，这玩意儿有价无市。1斤黑市能卖5两银子吧？12万斤就是60万两。如果插点咱们沈家地库的特制杂志，做成鞭炮，利润还能翻倍。扣除人工挖掘费、运输费及仓储折旧，净利润预估120万两。若包装成镇北开天田专供商标出售，溢价可达30%。沈老头，你真是个大好人，100年家产归了我们不说，临死还送这么大个零花钱礼包。疯子！你们都是疯子！我不要钱，我要你们的命！引爆！给我引爆！怎么回事？点火呀！别喊了，费嗓子！你是不是在找这个？昨晚我们3万兄弟挖祭天台承重柱的时候，顺便看了看地形，地底下到处都是这破绳子，碍事的很，我们就当柴火抽出来了。别说这玩意儿烧水挺旺，兄弟们昨晚泡面全靠它。拿来吧你！好家伙，江南72家盐场，148家布庄，全记录在案。拿下，除老少妇孺，其余涉事首脑全绑了。诸位老板，别哭丧着脸，大钱已经破产，现在江南属于镇北集团的合法接管区。我这人很民主，给你们2个选择：第一，全家老小发配去通州运河挖3年淤泥；第二，花钱买平工。我们选第二，选第二。很好，二哥报价。扬州盐商王家家产丰厚，院现银500万两，王家盐场80%权益归入镇北府名下。苏州丝绸大户李家现银300万两，织造房交由镇北商行统一打理。嫌贵，老三，把刚才那点引线点上，咱们给诸位老板听个相。别点，我们叫。别，江南收工，去接管贾沈家的太湖主库。怎么全是箱子？金子呢？高纯度精铁原矿，未经冶炼，全是石头。整个太湖地库除少部分白银作为日常流动资金，核心区域储藏的全是铁矿和火药原料，没有任何奢侈品。贾沈老头穷疯了，几亿两白银全换成石头埋在地下。姐，这里有道暗门。这是大钱东海之外的航线图，海图终点标注4个字：蓬莱仙岛。这帮家伙根本不是为了当皇帝，他们假借造反，在江南疯狂敛财搜刮战略物资，全是为了去海上挖坟。蓬莱遗迹，大钱皇家密卷提过，100年前大钱太祖从东海带回造化，才一统天下。长生我没兴趣，但这遗迹需要几代人攒几亿两白银去挖，里面埋的宝贝绝对能买下整个地球。通知造船厂把江南水军的破船全改装成远洋舰，咱们去东海开展深海打捞业务。王爷，沿海13城全在全灭了，海里有怪物上了岸，沿海13城请求增援。炸了，抢地盘抢到我的江南开发区了，去查查那怪物的肉好不好吃，不好吃就扒皮抽筋做包包。东海13城求援，二哥，
沿海13成的盐税和海贸利润是多少？大前海贸停顿，但丝港利润庞大，13成全年流水不低于2000万两白银。有人要动我的2000万两，爹，拔营去松江府，今天晚餐加道菜，铁板烧海怪。全军转向，目标东海。财神息怒，龙王开恩了。谁家办丧事挡我们家大小姐的道了？你们是什么人？海神发怒，切莫惊扰神明。海神有几斤肉？能骗几盘刺身？清蒸好吃还是红烧好吃？童言无忌，这是东海里爬出来的怪物，刀枪不入，口吐烈火，松江府水师全军覆没。二哥，这是什么品种？无生命体征，无血肉组织。这是一艘覆盖金铁装甲的蒸汽动力撞击船，属于重型水上机械工程车。铁甲预估重10万斤，提炼纯度极高。按大前目前铁价，仅废铁回收价值便达50万两。内部若有蒸汽动力炉，技术图纸价值无可估量。爹，快看，好大一坨行走的50万两！暴力拆解会影响废铁的售卖品项，各单位注意，准备无损打捞作业。今天吃铁板烧，不吃炮弹。吃了霸王餐还想跑，顾三下网！叽里呱啦的，说的是哪国方言？不是大前语，发音结构偏向东海海域外邦，是海外海贼。海贼抢劫抢到退售公司头上了！老三，把咱们从假沈家太湖地库带出来的存货拿出来，给外兵接风洗尘。老实交代，这铁格子是从哪儿弄来的？お前は何の者か？この船は蓬莱の島の番人のものだ。他说，这艘船是蓬莱仙岛的守卫造物。他们在1个月前偶然闯入仙岛外围，捡到了这艘破损的铁船，并进行了修复。他们奉岛主之命，前来大前沿海清扫障碍。岛主，蓬莱仙岛不是遗迹吗？蓬莱仙岛并非荒无人烟，那里盘踞着一个极其庞大的海外势力，他们掌控着超越大前100年的机关术。这次上岸是为了寻找一样东西。找什么？找100年前大前太祖带走的传国玉玺。搞了半天，他们是来要账的。大前太祖不仅欠了沈家1000万两，还跑到东海借了人家的东西不还。这大前皇室祖上是老赖专业户吗？既然玉玺是开启蓬莱的核心钥匙，那这东海我们就必须去一趟。二哥，发招聘启事，松江府沿海打捞队今日成立，镇北府遥东海海矿的留守造船工匠，包吃包住。知府大人，东海水师没了，这海空空虚。为了保境为民，我们决定全面接管松江府的造船厂和海防军费。你现在写个公文，把船厂所有权转交给我们。这需要朝廷批复。朝廷在这儿呢，动作快点！我们要对缴获的这艘的敌方战舰进行逆向工程拆解研发，明天开始加班造铁甲舰。受命于天，吉寿永昌。定位信号，这玉玺是个通讯发报器。蓬莱的人不仅派了铁甲船，真正的杀手已经到了松江府。玉玺拿来，留全尸。大半夜的，连门都不敲就进来，
门帘维修费30两，擅闯民宅罚款1万两。你们4个打算怎么结？光学变满布，可惜吸音材料不过关，脚步声频率在80赫兹。右后方那个是个平族。老三，亮瞎他们！好嘞！蓬莱金火弹，受死吧！就这？你凡人怎么可能破得了神将的仙法？仙你个大头鬼啊！穿身带伪装色的夜行衣，扔几个黑火药手雷就敢装神仙？你们蓬莱的科技整得挺歪啊！锰钢合金，重量极轻，但韧性极强，锻造工艺领先大前50年。他们的兵器生产线价值连城。锰钢合金，流水线。这位神仙大叔，你们蓬莱仙岛1年能产多少吨这种钢材啊？交没交个人所得税啊？我是不会出卖岛主的。玉玺的信号已经锁定，东海巨龙舰队即刻相至，松江府必将化为基辅。嘴还挺硬，老三伺候着。姐，这指甲看着挺长的，我帮他修修剪剪。慢着，他身上有地图。蓬莱主岛大型铁矿区，东1号岛硫磺矿，南2号岛深水港和造船厂。这哪里是仙岛？这是一个高度发达的跨国海上军工财阀，保守估值10亿两白银起步。10亿两！你们这么有钱，为什么不早说？早说我直接带人上门并购了，还用得着你们派人来送外卖？岸上的大前人听着，吾乃蓬莱仙岛东海舰队统领藤原，交出传国玉玺，全军放下武器投降，本将可做主留你们性命，限时实息，否则将发起攻击，绝不留情。二哥，这翻译器口音挺重啊。给他估个价。 12艘蒸汽铁甲舰，锰钢外壳预计重120万斤，废铁回收价，不小的一笔。若拆解卖零件，附加蒸汽锅炉技术专利转让费，总资产相当可观。对方火力强健，我方若无伤拿下，单兵绩效奖金翻倍。对面的非法船只听着，你们涉嫌非法入境，未悬挂大前国旗，携带违禁武器进入我国海域，建议违反镇北集团远洋交通管理条例。本董事长现在单方面宣布对你们进行资产冻结，船只留下抵债，给你3秒钟时间熄火抛锚。识抬举的土著，开炮！全军注意，捡废铁时间到了！蓬莱铁弹纯度极高，后勤处回收，1颗铁弹可兑换战功积分。这颗是我的，别抢，我先看到的。快，换散弹，靠近海岸！老三，下钩。得嘞！锅炉加压，切断铁链，快！
想跑？你输了。二哥，开始资产清点，所有俘虏集中看管，伤员优先救治。清点完人数，做好登记。这些刀切菜肯定利索，标价合理区间，放盲盒格 VIP 专区限量发售。老三，过来。大前皇家内务府印，天启元年，蓬莱仙岛重工集团创立，发起人大前太祖顾印，占股70%。原来如此，大前太祖不仅欠了沈家的钱，他当年统一天下的兵器，全是从这蓬莱仙岛的黑工厂造出来的。沈家只是大前皇室放在外面的白手套，而这传国玉玺，整个蓬莱仙岛本质上是大前皇室的海外私产，他们派舰队来抢玉玺。是想强行抹除皇室控制权，抢占股份，70%的股份。爹，我们被骗了，大前没破产，我们接手大前江山，这蓬莱仙岛就是我们的全资子公司。他们现在开着我们公司的船，打我们公司的员工，还想抢本董事长的控股权。他们这是想赖掉我们镇北集团的原始股。二哥，连夜修船，明天一早镇北舰队开拔。我要带10万人去蓬莱仙岛进行资产盘点，敢动我的股份，我一定追究到底，把那个岛主好好教育一顿。你们敢去蓬莱？岛主已经重启了深海玄武，你们不会顺利的。听名字就是个超大型固动资产，你回去告诉你们岛主，让他把那什么玄武擦干净点。明天下午我就去全面接管。各舰锅炉气压正常，以12艘铁甲舰为牵引车头，后方串联300艘江南木质战船，动力折损30%，时速减半。但足以装载10万大军，这就是镇北集团首发的海上火车头。搞快点，晚去1天，咱们的年报分红就得时间就是金钱。没吃饭啊！刚才签资产转让绳一的时候手挺快，这会儿没劲儿了，多加2铲子。100年基业没了，现在还得给这些不请自来的人当免费的4炉工。咱们这是去接管跨国大公司，去晚了董事长的位置就被人抢了。全军听令，起锚！那个叫藤原的分公司高管，问你个事儿，你昨天说的那个深海玄武属什么级别的固定资产？100公里耗没多少，今年检修了吗？无知的土著，那是8旗大政恩赐，那是岛主唤醒的吞噬天地的钢铁神明，他没有耗没量，他吞噬的是人的灵魂。你们这群凡人，马上就会连同这些破船一起被送入海底地狱。问个参数费这么大劲儿，二哥记下来。对方拒不配合账目核对，疑似隐瞒重要信息。海流流速异常，底层水压急剧上升，有巨大体积的物体正在上浮，质量超过10座山峰。神明降临了，顾渊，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你的武功算个屁！开炮，把他们轰下海！前边那个擅自改变海域地形的违规设施，听着，你们没有建设批文，没有环保手续，立马停止施工，接受镇北房管局的检查。我是蓬莱仙岛70%控股的大股东，你们开着老娘的船，用着老炮，还敢用炮口指着老板？二哥，查大前旅违规搭建怎么处理？
大前治理，工部营造卷，无批文私自改变地形，构建大型障碍物拆除，材料伐木充公。听见没？我现在限你们3呼吸内把全属证明和建造物纸交出来，不然我就让我的听障队进场了。全都倒！不配合整改，老三上钢缆！爹，给这破烂玩意儿开个天窗窗！听障队干活！充能完毕，发射。这就是你所谓的天威吗？好，防盗门拆除完毕，这下算是开放式小区了。全体保安注意，这违章建筑已经烂尾了，现在全面进场接收不良资产，谁抢到的算谁的年底分红。兄弟们，那是咱的提成，冲！双手抱头，蹲下，配合检查。在我们镇北集团的地盘上，拒绝接受安检，属于寻衅滋事，需依法处置。教主，玄武战地沦陷，这群大前人不按套路出牌，他们把主炮毒死了。通话工具还挺高级，不用拉电线。老三，没收他的通讯设备。你们这是与蓬莱仙岛为敌，绝不会有好下场。哼，还敢嚣张！你们这就是违规经营的污染企业。二哥，上号。验证通过，欢迎大前皇家内务府最高权限者深海玄武平台启动最高权限移交。这不可能，这是当年太祖皇帝的信物，大前皇室早就失去控制权了。那叫战略性搁置。现在本董事长重新接管公司账户，二哥清算这座岛的固定资产。目前底仓储藏高纯度铁矿石30万斤，提炼完成的锰钢锭5万斤。此外，仓库有夜明珠200箱，极品龙涎香5000斤。夜明珠按箱算，龙涎香按斤称，发财了！这一趟出差的邮费算是报销了。所有资产原地封存，打上镇北集团团的封条。蓬莱的各位听好了，你们老板涉嫌违规经营、非法持有危险设备，公司现在已经破产清算。不过，本董事长心善，给你们一个重新就业的机会。从今天起，深海玄武改名镇北远洋采矿1号，你们就地转正，成为正式员工，底薪翻倍。挖1吨铁矿提50两，挖夜明珠提100两，干满10年送京城2环学区房。不愿意干的，按公司规定处置。给你们3秒钟考虑。1、2。我们干！你们这群叛徒，岛主一旦动用真武舰队，你们全都完了。把他带到底仓，按规定安排工作。镇北王好手段，能兵不血刃拿下深海玄武，你比大前那些君主强太多了。少套近乎，你就是那个侵吞资产的小股东，这100年的分红去哪儿了？老娘现在要查账，你把总部的账本准备好。一个小丫头也敢在本岛主面前放肆？你以为凭手中信物就能掌控蓬莱仙岛？那不过是前朝留下的寻常器物。你们根本不知道，既然找死，我便成全你们。真武舰队已起航，海皇之怒已锁定玄武岛，今夜这片海域就是你们的终点。不仅是小股东，这是一场蓄谋100年的鸠占鹊巢。他们在用大钱的资源谋夺不属于他们的一切。用老娘的资源，二哥调出岛上的所有火控制权，把刚才缴获的几万斤火药全搬到甲板上。妹妹，真武舰队战力不明，正面抗衡风险巨大，不正面硬刚。他们全派舰队出来了，这就叫总部空虚。通知木船解体换装动力小艇，顾渊，你带10万保安去海上牵制他们。你呢？
本董事长亲自驾驶这座挂满炸药的矿山岛，半夜去给他们总部来一次强制清场。爹，敌军战舰吃水极深，装甲厚重，我们的小艇撞上去就是粉碎。谁说要撞？张彪，老板有何吩咐？都说了，镇北集团不打无准备的仗，发工具。这就是你们要的攻城利器！兄弟们，董事长交代了，这50艘破船的装甲都是钱。敲下一块铁皮赏10两，凿穿一个船底赏50两，活捉敌方舰长，今年年终奖直接发金条。发财发财！散！哼哼，大钱土族疯了，拿小山校来冲击铁甲舰队，全炮门装填，覆盖射击。50丈，20丈。这块归我，我先敲的。用火筒往下打，吃老子一记十全大部分！我的眼睛！二哥，还有多远？距离蓬莱仙岛主港口不足10里。当前航速40节，已达锅炉临界值。姐，炉子要炸了，仪表表全是红的。不炸不叫暴力拆迁，继续加料。采矿1号全体员工注意，带好你们的私人物品，到尾部甲板集合，准备跳海盲盒体验。午息之后，锁死方向盘。跳！航向已锁死。神武舰队已和敌方接触，顾源选择了化整为零的小艇战术。哼，蠢货！小艇只能苟延残喘，破不了铁甲。等天一亮，就是他们的死期。玄武的信号消失了，藤原那个废物到底在搞什么？那是深海玄武，藤原统领回来了。不对，速度太快了，减速！让港口发信号，让他减速！这烟花效果，不枉我搭进去一个大型采矿平台。本次撞击直接摧毁敌方主港口，报废造船厂3座，销毁库存火药5万件，敌方固定资产损失至少2000万两。漂亮！都愣着干什么？这是抢险救灾现场，谁抢到的值钱玩意儿就是谁的，全军出击！查账！蓬莱重工集团现任 CEO 是吧？你涉嫌恶意挪用大股东100年的分红，违规造船，现在本董事长正式通知你，你被解雇了。原来这玉玺在你们手里。你以为回了港口，拿着这个破石头就能揭短蓬莱？怎么？你想抗拒执法？大前太祖的规矩早就该废了。
这100年来，我们用尽东海资源，造的根本不是那些在水面上飘的铁王八。高浓度灵能压缩内燃机，他们把机关术和古修真阵法结合了。这是大前皇室永远无法触及的领域，蓬莱仙岛最终兵器天照。有了它，我一个人就是一支千军万马。二哥，这大玩具属于高精尖科技产品吧？专利费是不是能按天价算？玩铁疙瘩，本王刚好还没拆过这玩意儿。二哥，立刻开直播盘口！我爹手撕高大，门票1万两一张，先给这家伙的核心能源估个价。已锁定胸口能源核心，市场估值不价。